两天多上下来，干不干现在快？还可以接受吗？哈，啊，有没有惊喜？有啊。简单的结论哦，这堂课叫做台湾史节嘛，哦。先讲两个轻松的。你们知道喝醉酒的人最讨厌人家说什么？我醉了，为什么？为什么他不喜欢人家说他喝醉？因为意思下一句的意思就是说你不可以再喝了嘛，你已经喝太多，你已经醉了，对，停止了，对吧？啊，所以有两个人坐路边，有两个人在路边喝酒，喝到都很醉哈。啊，其中一个人跟另外一个人讲：“啊，你醉啊，你醉啊，麦克你们，什么我醉啊，你这醉啊。”啊，另外听讲你在讲啥？是你醉啊？啊，你见鬼怪不？到尾啊哈。啊，不安尼啦，其中一个人拿了一个手电筒，放在桌子上放着。你讲你无醉哈？你知道手电筒暗时啊，拍开有一个光柱会跑出来，对不对？是不是有一个光柱？晚上的时候好像有一个像条啊，赶快的。你讲你无醉哈？来，啊，这电话拍开，你有看到？我看到啊，对这白给你。啊，你跟另外一个人讲，你对这支白给你，讲你无醉嘛，你白给。啊，另外伊讲，啊，你搞当作醉啊，你想我起笑，啊，我若憋到一半，你电话搞关掉，我唔得下来。你们听得懂那个意思吗？哎，另外几个人嘛醉啊，对吧？他会跟着他讲的东西，就说他伊讲，我若憋到一半，你电灯一关掉，我是不是人就整个掉下来？这个是什么意思啊？这个笑话，这两个人都醉哦，但是过去台湾人经历就这件事呢。我觉得另外一个醉的跟你讲说，中华民国退出联合国，我们现在回去，来手机关一下哈。他就画了一个大饼给你，结果画了大饼之后，台湾人真的相信呢，跟着他的逻辑走，走到后来真的要去入联，你知道吗？两个都是醉的啊，醉的有醒的时候，但是我就买公每称一块的例子。另外一个情况是这样子，有些人哈。脑部的某一些个部分坏掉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他自己死掉了，所以就有一个人，他就是发生这个病变，所以他到处跟人家讲说：“我已经死了，我已经死了。”啊，人家说：“啊，你就活得好好啊，也恭维也加也轻，你脑气你不死了，不啦不啦，我已经死了。”他到处跟人家讲，他已经死掉的人。你这种你知道这种事情讲多了哈，旁边人会建议他去哪里？去看精神科医生嘛哈，希望把他开导出来嘛哈。还有紧张一块疑心啊，那疑心也差不多花了几个月的时间跟他解释，讲西洋不是那啦嘛。最后哈，病人跟医生达成一个共识，什么共识？就是讲西洋没老会，死掉的人不会流血，对不对？你们知道死掉的人不会流血吗？为什么？心脏停止为什么会就不流血？对，没有血压，这么多届哦，这个少数。你是学医的吗？不是哦，对呀、啊，心中我们平常也老会原因是，你心脏一直 pump 就有压力，你有做水电也知道嘛 ，pump 有压力，压力只要一开口的话，它就喷出来，对不？它就老会的原因啦。啊，人死掉，心脏停止，停止掉都被 pump， 无 pump 都无压力，都被老会。啊，医生讲啊，不然呢？你同意嘛？吼，来，咱即马做实验。你手镜头摕来，手指拿过来，用针给你插落去。啊，那插落去会那冒出来的表示怎样？你是活人嘛？对吧？是不是？啊，如果没有流血，你才是死人嘛？啊，讲啊，病人讲好啊好啊，手镜头摕来，我你嘟，啊个嘟落去。啊，结果呢？一定会流血嘛？对，他活的嘛。啊，照正常人我们的逻辑推理就是。啊，你就是活人嘛！啊，你过去讲迄死人，迄是可以推翻掉嘛，对吧？结果这病人讲啥呢？哦，原来死人买老会，原来死掉的人也会流血。你知道他，就算你给他完全的证据都摆在他前面的时候，台湾人嘛，先呢哦，你把法理坑给台湾人掏清，讲得清清楚楚的时候，最后他的结论居然是往另外一方向走，很奇怪哦。我们法理讲下清楚，台湾人嘛，就这人听下去哦。到尾啊，还是要画台湾岛的哟。哎，今天不用讲，我们今天的《自由时报》头条不就是吗？台湾柯P说，他们台湾要什么自觉是吧？自觉就是自己决定自己的未来。哎，台湾有这个资格可以自觉吗？你可以自治，但是不可以自觉。
你决定什么？土地又不是你的，你帮不是你的土地的主人做决定吗？自觉，那叫自觉嘞。对啊，不对啊，啊你就去看《自由时报》的头版啊，对不对？科比讲说什么？他的底线是不是最大公约数还是底线是中华民国？对啊，底线的中华民国，那都不对嘛，对吧？啊、怎么会招一中华民国？所以他是在中华民国体制底下的人嘛。但这法律出来，中华民国来造，你没租给人家嘛？你凭什么来这边？你中华民国宪法怎么会在台湾？这又不是你的领土嘛？中华民国宪法的领土到今天为止还没包括台湾呢。流亡政府是什么意思？离开他本来宪法所规定的领土以外的地方嘛，还叫做流亡政府嘛？啊，台湾不是你的土地啊？什么时候有一个条约说把台湾这块土地交给你？没有嘛？哈、哦，哎、啊，给你卖行卖公啊，请来这幅画。有看过的人举手，有看过这幅画的人举手，没有哈，很少哈，有印象吗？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哦。上一次有一届有一个医生很厉害啊，我讲哎，好你拿下摘啊，好吧。这个是好用猜的好了啦，你们看这幅画，你觉得这是哪个年代？上面年代的人画的啊？这不是最近画的吗？还是十年前？还是五十年前，还是100年前，还是200年前，还是300年前，大家有没有概念？猜猜看，这差不多是什么时代的风格？又没出来哈。文艺复兴修造，因为在那国家写实，这个已经很200年前，那是什么时代？我讲这啊，直接给讲答案好了。这是印象派以前高更啊。哎、欸，他跟梵谷同一个时间的。哎、欸，梵谷你怎样想嘛？哈，梵谷耳朵割下来，名画家对吧？梵谷你知道？起笑，皮西伯起笑了哈。有住过，就是梵，这是高更。高更他住在，我这样讲啦，高更是艺术家嘛？哈，啊，艺术家的生活就起起落落嘛。有钱的时候就是挥霍啊，没有钱的时候饿得要死，连那个颜料都省了用嘛，对。还有一个艺术家，他叫高更，他就是赚大钱的时候，他把所有的钱就拿到大溪地，太平洋一个小岛上面，在那边住。啊，大这就是大溪地。哎、欸，对对对对，我们现在已经不讲土著了，就是宅地啊 ，original 啊。啊，那个字我们以后也不用了啊。啊 ，original， 那他住在那边的时候，因为澳洲的钱较大块嘛，吼，啊，其他大就好就。很好生活，三餐都不吃不愁吃穿喝嘛，哈、哦，啊就有美女四周围帮你服侍嘛，好塞个就喝，好像活在天堂里面嘛，啊、哦，照理说这就是台湾人要爱嘛，干不行，因规世人拢在追求这个，是不是？啊，家境无问题啊，生活就快活，是不是这样子？这是人生的意义，是不是？是吗？是吧？啊你，你就看他已经追求到了。追求到住在里面的人，你认为他会做什么事情？已经到那个境界的人了，你导游郎这不在追求这个境界吗？吃穿喝没问题，然后生活就可以哇，每天过日子这样子。你们现在寻寻觅觅、辛辛苦苦每天工作，我们都为着这啊，现在这些人已经到那位啊，哎，你要听伊要讲啥无吼？他这幅他画了这幅画了啊，画这幅画的名字叫什么？你知道？我上面来一句话，要资源回收人永远不会问的问题。什么叫资源回收人？詹亚郎亚丘，这我创的名字哦。3年前我开这边讲课讲了3年，好几百堂课了。我创了一个名字叫资源，我慢慢跟你们解释哈，你们不要猜。资源回收你知道是什么东西吗？哈，啊加一个人嘛哈，永远不会问的问什么问题？这就是这幅画的题目了。我们从哪里来？我们是什么？我们往哪里去 ？Where do we come from？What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 1897年的时候画的。哦、oh, 1897, 两个世纪以前嘛，基本上201级嘛，对不对？你阿公阿妈阿祖阿不仅阿祖进前的人为。啊，那时候人为独立看不呢，但是这题目很清楚嘛，咱是谁？咱现在在创啥？因为五都要去。这问题你没问的，这是等到生活所有的问题都得到满足之后，下一个问题他就问这个问题了，是不是很有意思？我问你们一件问题哦，这是什么？
看过？南美洲啊，外公，我这目的不是在讲南美洲啊，我是跟你讲说哈，所有的人类，所有的人类活在这世界上哦，基本上目前推论就只有60000年。哦，啊，这60000年以来，狼哈，不管世界什么地方，都是以什么形式出现？部落，部落是什么东西？叫 tribe， 部落。你们知道什么是部落吗？部落就是好几个家庭，因为共同的生活领域、狩猎的范围还是种植的范围住在一起，对不对？部落啦，国少州部落嘛，对吧？啊，其他也有部落，不同形式，社会有社会群聚部落，还得有部落。早期人类都是部落形式存在，啊，部落跟部落也别人有别人的部落，你有你的部落，互相渡流呀，对吧？碰到一起会怎么样？两个情况嘛，一个甲做伙变作更加多，因为这样互相保护嘛。啊，另外一个就是如果甲袂好，所以都小怕小台，不是跟他打架哦，哎，台狼哦。部落一阵都到另外一个部落，他做的做法是什么样？哎，后面我在上课的时候，来注意我这边哈、哦，可以要聊天，可以出去外面聊天啊。但是上课的时候就注意 ，pay attention here。部落跟部落碰在一起的话，就互相把对方消灭，对吧、啊？为什么要这样子？怕有一天你会回来报仇嘛，对不对？啊，哪怕给他抬都抬个拢青衣溜溜，一个活口都不留嘛。以前过去的部落杀是这样杀的哦，把对方全部灭光哦，没有再留、哦。结果哦，这种习惯久了又会发生一件事情。我土地变大了，那、啊、以后谁去种啊？对不对？我把这部落砍了以后，我土地变大，牛羊群拢变多啊，我人变少嘞，阿里伯告赢嘞，所以他们就想一个方法，怎么样？这是什么？就老弱妇孺留下来，他搞他跳的男生抬掉了，杀光，只留女生啊，老弱妇孺嘛，对不对？啊，留下来做什么？哎，当奴隶嘛，啊，你就负责生产嘛，啊，我就给你抽水嘛，就你就负责吃饭、睡觉、唱歌、跳舞，然后买东东啊，对不对？跟奴隶啊，我好机关哪个名叫啥？资源回收人。什么叫资源回收？你本来是笨手，被给我抬掉，被个笨。笨雕哎，起码 Q 都登来使用，那叫做资源回收人。阿仔哈，你们现在知道什么叫资源回收人了哈？点头，我们都是啊。我们在战争之后的牺牲者，那都已经资源回收人。我们每天只想吃完睡觉、唱歌、跳舞，你不是主人了、啊。可是当时哈，他们做这件事情会做几个动作呢？跪起哈，把对方杀掉的时候会做几个基本的动作，所有的结论都一样啊。他会用什么？部落战争在征服对方之后的用的统治手段是什么？基本上有三个，哪三个？宗教、语言、姓氏。过去哦，部落在部落小台准，像中东的地方哈，啊不，埃及那地方哈，比如埃及的神是什么？尼罗河神哦，他们口鱼鳄鱼哦。那另外一个就是哦，他眼镜蛇的神。这两个部落小台准就把他们神拿出来，他们不光是公王被给你爬你啊，他因百姓嘛贴出来。啊，跟就在战争之前就先宣告，我内心较大，一定会甲你拍败。我无啊，我内心较大，咱小台，大家不要赢的人安怎，把对方的宗教灭掉嘛。啊，你这傲真傲的心，卖个白啊，结束，把你全部杀掉嘛，把你们的那个寺庙全部毁掉嘛，把你们宗教毁掉嘛。你把资源回收人给你回收，我哪有温尊你个继续个拜你贵的心？不会嘛，对不对？只要他存在，就是对我就是威胁啊，我不会容许你过去宗教继续存在嘛。宗教代表他们效忠的对象呢，我当然把你们毁掉。那第二个什么语言嘛？我靠，你奴隶到我家来，我怎么容许你继续讲你奴隶的话？我不准你讲再讲那个，因为你一旦讲跟我不一样的话，就有异心嘛。啊，拜你那个给规定，我讲啊，问起机关人，你是机关人，对吧？以前埃及人就这样子啊。埃及在统治以色列百姓的时候，以色列百姓有他们自己的希伯来亚语嘛，对不对？希伯来文嘛，啊，公共，当然就是跟他有阶级上的对立嘛。所以我最好的方法就是连你的语言也把它灭掉。第三个是什么？姓氏。我可能那我可能够留你过去的姓氏。你们今天你说我姓林我姓陈我姓齐，那都不对啦，那都是过去不同的部落战争的结果，最大的那个国王的姓就是你的姓，所以都不是你什么祖宗传下来，不是啦，只要你占了一个地方你就世姓嘛。啊，这东西归给台湾人建立的事情。我们的语言，那那宗教不是我们的宗教。你现在拜拢中国神啊，我中国人支那人给你灌料，你拢拜黑神，恭喜你的神。第二个，你的语言被改了嘛？
你讲连台语嘛，不是咱的语言呢？你不要弄错了呢。咱是高沙族甲平埔族的后代呢。咱和大清帝国统治两百多年，那语言老早给用改啊。你不要以为你讲客话，你有客人；你讲河洛话，你有讲啊，都台湾那个闽南人，不是呢？那是道道地地的佛摩山呢，都在这个土地顶管的人呢。因为长期被人家统治了，自以为是可以跟人，结果拢不是。啊，过来，哎呀，姓氏列姓嘛，不是列姓啊。咱讲过嘛，不是列祖先嘛。我待会越讲越清楚。好，来，过来，就给你一个简单的图，你们看这个图以后就一清二楚，一目了然啊。一开始部落形式，那基本上讲四万年前，台湾的历史追溯到四万年前。我以后待会会跟你讲 DNA 哦，那科学证据哦，不是让你随便讲的哦。M174的后代。部落形式，实际上到后来有一个大都王国，在台中以北那附近有一个族，大概就多啊，一种已经有这个王国哦。过来，西班牙、荷兰、清朝、大清帝国殖民地，那在15世纪开始，葡萄牙人来到台湾，哇，这个好漂亮的岛叫 El Formosa， 一阵这土地已经真济人啊，对不对？已经住了很多人，它不是一个空无人岛呢，它上面就有说不同的部落都在这生活几啊万年啊呢。西班牙人看到给它好名。对不对？啊，之后呢？啊，这些都是什么？我跟你讲，那个字叫做掠夺者 （predator）。掠夺者就是你搞你哈侵略嘛，对不对？掠夺嘛，啊，你是殖民地嘛，对吧？掠夺者是什么意思？公开拍电影了。我讲一个比较现实，就是男人对女人有性需求，但是不要跟你结婚，还在吧？我要你的时候我就予取予求，啊，不爱一准给他淡掉，但是也不对你负责任，也不你老我都不爱啊，对不对呢？黑头就是，对不对？就是这个啊，这叫掠夺者啊，殖民者对殖民地就是这种态度啊。你的资源我把你消耗，就尽量把它拿走嘛，对不对？我建设你是为了要多更多的生产来补足我国内的不足嘛，对不？所以他们那时候西方国家船坚炮利，准也让塞个亚洲国家都会给占地嘛，哦，做殖民地啊，开始把你剥削嘛，给你做奴隶嘛，给你做代际嘛，都像那样，就过去台湾经历的事情呢、啊。但是这些掠夺者来都有。有大有小，互相会打，怕来怕去，对不对？西班牙跟荷兰，荷兰跟什么？跟大清帝国怕来不要。大清因为靠比较近的关系哦，他统我就很久嘛，对不？但是还是掠夺者，还是把我们当殖民地哦。但之后这些殖民者凶多啊，几类造出来，日本对不？大日本帝国把大清帝国打败了嘛，大清帝国挂台湾后，可以嘛？但是这一次来的这个人态度不一样哦。他不是当掠夺者、哦、他来的时候真的还没跟你结婚呢。你如果真的要跟人家结婚，你会做什么事情？你把对方打扮得漂漂亮亮，对不对？给送你花，送你酸椒，哦，给你穿个足水，啊，再带进门嘛，对不对？1945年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在台湾都是结婚的动作。他之前的几十年给你建设都是被给你穿个水水，比作他自己的新娘，最后去结婚嘛。所以从此以后，台湾。佛摩萨这个岛的性质已经改变了、啊、你一旦结婚就是已经结婚已婚的人嘛，没有结婚之前都是任人宰割讨欺负嘛，从此以后你有效忠对象换取他对你的保护嘛，你效忠天皇换取天皇对你这块土地的保护，就像那样，所以他做的动作跟过去的殖民者都不一样嘛，也可以好好建设，但我要给你补充一下日本时代所有的建设哦。啊，一样。这时候他如果来的时候，就要你过去的那东西要打掉了。大清帝国在台湾做了那么多年，一来都冲想起城起庙抽税贪污，起城起庙抽税贪污，这是大清帝国做的代志啊。他有一个系统进来啊，过去的东西叫做 temporary 暂时性的系统转换哦。啊，有人讲无啦，啊，咱虽然讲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现在基本上是中国人在管，还是怎样？二次世界大战中，咱叫战败，战败的时候。这要求美国人，佮叫这个过去给你糟蹋，这杂波，佮倒转来给你糟蹋一改，又把中国这个流亡政府的政权又放在台湾一次，再糟蹋一次。基本上后加才有法理这件代志，佮官都登记。啊，但是吼，照你讲，伊都要登记啊，对吧？但是咱台湾人内底还佮一群人，黑心嘛，不会走诶，是虾米人？这个叫做愚虐啦，观点不愿意改变，产生所谓的愚虐。愚虐是虾米意思？你有听过吗？余孽像怎样？余孽，比如说以前哦，反清复明，对不？你台湾势力对吧？大清惯了，以前民调也不爽，就是反他嘛。这边集结，继续跟大清对抗嘛，要恢复大明王朝嘛。啊，日本人摕到了，
他又反日复清，对不？会恢复中国统治嘛？对，迄阵过去摕到好处，迄阵人袂瘾嘛，啊，所以就要反抗他嘛。所以你今嘛在台湾，这阵人很奇妙，他就认同他自己是支那人的后代人，也反抗日本嘛，丑化日本的教育嘛。但是我改讲，主头靠背没有所谓中国人，咱是佛摩山接斗的人。夏兰跟咱结婚，就是名正言顺娶了我们的人，我们就是那一国的人，所以我们是佛摩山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就在那身份，真正的身份。哦，我现在慢慢会讲越多了哈，这时候暂时不讲这么多。过去这个就像八爪章鱼，我想要创解 taco 的家哈，就是语言、心思、宗教给你掉掉掉啊。我们以为这就是全部，我现在把整个历史的观点好，你看清楚啊，过来。资源回收人都像都是无头的人啦，无头的人过去就是没有效忠对象的意思哦。你无看过这款超人？右边这个超人你看过吗？超人都很厉害，你没有看过 Marvel 超人的电影里面都很厉害，可是你没有看过没有头的超人，今天第一次给你看到了。你不要以为小看这资源回收人，他可以很厉害，可能诺贝尔奖得主，真的啊，可能智商157啊。可能建中台大当医生呢、啊，可是他是资源回收人呢、啊。你知道我在讲谁吗？对啊，他就是没有效忠对象，他效忠的是起码底线叫中华民国，黑的就是艺术啊。他不知道他要效忠谁啊？人家说他是皇民，他以皇民为耻啊，在搞什么东西？哦，不认同他自己的过去效忠对象嘛？来，之后你们在座的各位在上高级班之后，都会当民政府的官员哈、哦。官员都是被统治者，你们就要换位置，一定要换脑袋。哦、你们换的位置要换哪对脑袋，不能跟贵气感官用通敌官脑袋。你想来当民政府官员，不行的。换大家换脑袋，就你思想的方式乱换，以后你会管很多人的、啊啊。很多人熊熊照你讨钱，你变感官。我教你们几个方法，开始把人分类，狼都在混类了。我简单的，他分类的方式是根据这个行为主宰者，你这狼做下面代级，根据什么原因来做代级？从下面讲起，因为下面是属于动物生存本能的哈，属肉体的；再来是属于精神层面，较侪；啊，另外属于灵魂的。啊 ，percentage 其实按照人口比例差不多较侪了。我也看哦，动物边来讲，一起按照它的生存保足本能感官来决定它的行为。过去不是高雄还有青少年搞多摆，特别是多暗时也无代志，安尼一群人去楼顶玩个人。都卡紧，我被刚倒，警察给抓起来，警察抓了以后说：“你干什么这样做？”不知道，爽，对不对？他的回答是这样的。一直听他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当他的动物残暴的本性跑出来，要掠食的动物的本性造出来一顿，那没办法控制，也可以出做几根逮鸡啊！你问他为什么，他不知道啊？看到女生像削地沟一样，马上要上，他就像动物一样，你知道吗？我现在讲人哦，我不是在讲动物哦，可是他的行为像动物一样。像动物一样，你不要小看说像动物人会做什么，他可能很有钱哦，他能住地堡哦，开雷摩基尼哦，跑车哦，布卡迪的跑车哦，有私人飞机哦，可是卖馊水油给你喝，有没有？你们不知道谁吗？哎、欸，你们都不跟新闻的哦。某某集团，我不会讲啥，某某集团的人都是安尼，雇家里私人飞机啊，地堡是十几栋的，但是做的人，伊做的代志跟动物同款嘛。海西洋，伊无得插别人诶，他只要自己赚到利益，他管你去死，这就是动物嘛。他行为的主宰者就看到他有掠食的东西，他就下去嘛。他不会替人负责的啦，就像动物一样的人呢、啊。啊，机关人吼、哦，熊爱公交会啊，读册读到这边怎啊？阿婆都做饭哪家有没有听过？你册读到这边怎啊？我都做饭哪家有没有听过？边爱人安尼讲有没有听过？包括父母亲哦，我讲这种话哦，就跟动物一样。因为他评估事情的价值是根据他可不可以吃，对不对？你提问讲啊，也给大家，我叫不懂的鸡啊，蛋雕，是不是？所以这种人跟动物一样嘛，他评估事情啊，六甲八尾，你问候人怎么问他吃饱了没有？你不要以为这个很乡音，好不好？这真丢脸呢。其他文化里面没有问说你甲八尾呢，而且只有公开拍电影真的是很 low 咖的。对话，你们现在想清楚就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对不对？评估事情，所以这个人你把后门给他，就好像拿珍珠去丢猪一样嘛，猪会回过来咬你。你用上面搞 can，
抱歉，我用十几万的珍珠丢你，他不知道东西的价值嘛？你丢他肉包子，他会吃啊，他很高兴的、啊。跟你丢珍珠的时候，他就所以你法理这种东西是像珍珠一样啊，你不要随便跟台湾人讲啊，哇，有人都登来还头给你搞啊，因为他跟动物一样嘛，他不知道事情的价值，他评估的方法就是可不可以吃啊。再来比较，那这种动物哈、哦、有分哦，有分阶层哦，以驯服的程度来划分，叫做 physical smart。越下面越好像你看到我有起个狼跟狗狼作为第一代，他狼的本性还在，所以你给他起一尊你要小心哦，他不会忠于主人哦，因为他还有狼的本性在，而且假扮一尊你手靠过去嘣给他搞了，他不会管你是主人哦，所以他的原始的本性还在。可是稍微驯服一点的动物到最上面乖了哦，左手拿出来右手拿出来摇尾巴坐下啊、他会听啊，你用食物去控制他就可以。到后来连这个动物都以为自己是人、欸、你们家有没有一些宠物到后来以为自己是人呢？我为什么要讲这个？就是在这里，越下面越 physical， 然后最后有所谓的 subjective， 就是越来越有主观的意识产生了。越动物越没有主观意识、哦、越来越开始有主观意识哦。再来 subjective 变成 objective， 变成客观的，啊，再上来就是 absolute， 绝对。不同的阶层有不同的事情、哦，中间这个是没有头的人，下面是动物，细离开，而且能离开家，但是都在讲人哦。人的部分以遵守法律规范的程度以及执行效率来划分，叫做 social smart 或 political smart。这个人哈、哦，下面的是绳之于法，法律对他来讲你给惯，你给爬，对，当就范。但这点人哈、哦，你要跟他讲游戏规则是什么？他说你就告诉游戏规则，不要跟他讲那么多啊，他会在里面玩得很好。这种就是属于这种中间这一阶层的。讲解较简单啦，过去我在美国住了一些时间我住过低的那种住宅区啊，黑人区啊，我嘛住个，也住过高级住宅区，纽约哈。啊，你知道他们怎么划分这个吗？同样都是这一阶层，我们在讲动物哈，动物那个不用讲，那是叫部落形式。这里面哈，比如说我住黑人区的话哦，那这些人都有规矩，可他规矩不好。所以你几个夜社区的干嘛吵、哦、要不然就是 drunk by shooting， 要不然卖药，然后就是那就是动不动就有很多危机伺服在你旁边、啊、住在那个社区不会觉得安全，虽然它也是个社区，一样交通规则有，一样有警察在保护，但是就是比较乱、哦、人比较不容易管。然后越来到中产阶级的地方，比如说、哦、San Jose 那些高科技住的地方那就比较好一点，但是它也有更高级的、哦、高级的地方像纽约的话，它看你是哪个学校毕业，你的家庭背景是什么，你一年收入多少，你的祖宗八代下面然后来查。那越高级的地方规定哦，哦你家装潢的风格要配合整栋大楼，你家几点以后不能有声音哦，或怎么样呢？你如果不符合这规格，马上把你赶出去哦。所以越高级的地方，他要求越严格。他可能是诺贝尔奖得主哦，我刚才讲哦，他可能诺贝尔奖，可能首富，可能是艺人，可是他没有效忠对象哎。啊、最上面是什么？是有效忠有头的人哦，这是没有头的人哦。有头的人做什么事情？他遵守法律就是根据法律的原则来遵守的。这块狼哦，也可能很穷，比如说有宣教士跑到台湾乐生疗养院，啊，归西洋带着他太太带着他小孩子，啊，帮麻风病太高的狼换药，归西洋哦，整辈子哦，吃的东西很简单，住的也很随便，啊，穿的也简单，啊、小孩子也一起带来。为什么这样子？但是他是有头的人哦，他效忠他是什么？效忠上帝嘛，上帝叫他来，他就做这个事情。他以取悦他的头为他人生的目标嘛，还在吧？啊，基本的人是以取悦他自己的身体作为人生的目标嘛。啊，你知哈？这分有头没头啦、啊。啊，你可能像 IS 一样啊，那种回教国家，你知道生活条件很糟糕嘞。还有人这样坏掉去死，蛮容易死的。一个人都有头的人，有头的就看你。跟对的头是好的还是不好，跟坏的话就坏透了，跟好的话就这样子。来再好，我们隔壁有一个资源回收城、欸、很有名的叫香港，你们听过？香港全部是资源回收人、啊、过去就是被割掉嘛、啊、英国在统治嘛、啊、就把你 run 一 run， 然后时间到该抽水提给女王那边嘛，对不对？总督就来统治啊，啊你就在那边运作这个城市啊，可是他们整个城市是没有效忠对象啊，九七之后还给中国，对不对？啊、中国来了之后要你效忠啊，对不对？啊、最近不是
对吧？战中群众去抗议什么？啊，记者搞访问，哎，你在抗议什么？我不喜欢这个总督，我们要换人，我们自己选特首。为什么你要自己来？因为他长得跟我们不一样，他哪里长得跟你不一样？他不是都是人吗？没有，他有头，我们没有头。那这样意思吗？因为他没有效忠对象，他一向是没有效忠对象的。突然这边要求他唱中华民国 人民解放军的歌啊，啊，这就督后啊，你中香港不能有中国的啊，啊，中国以他的方式来统治你，叫你效忠他是对的啊，啊，特首为什么有头呢？因为他效忠中国北京政权嘛，来统治你们这群资源回收人嘛，啊，这样 啊，所以资源回收人没有头的人做事情都什么无头无脑，对不对？无头无脑的就说你去问他抗议什么，叫他来谈判谈判。讲不出个所以然来，他不知道他要什么，所以那时候前几任战中之前，我也演讲也讲啊，会不了了之的啦。这些人没有诉求的核心点，也没有方向的，因为他没有效忠对象啊。他关心只是每天吃穿喝这些事情，欸，你把这些事情把他满足，他就没事了，自然就散掉了啦。你第二天还是要上班的，我就不想你可以搞个半年一年的，所以大部分是学生嘛，真正上班族不会来嘛。啊，当你只有一群学生在那边吵的时候，会有什么结果？不会有结果的。在台湾的那个战立法院也是一样啊。我以前我的学生也都去了，啊，老师请假，我说请假啊。回来，最后到后来还是要回来上课啊，不是吗？就还是要找功课嘛，对不对？然后这个叫什么 ？Maroon Five， 我们听过魔力红的歌没有啊？你们这边年轻人这么少，以前他还有魔力红歌，叫那 Animals， 它里面就是他歌词。我跟你讲说，像动物一样，他就我跟你讲啊。所有媒体上的诉求都诉求你的人的很 kernel desire， 就是你很肉体的本性啊。这个是排行前十名的流行歌曲啊，它叫 Animal， 我念歌词给你听。 Baby I'm praying on you tonight hunt you down eat you alive just like animals、哦，他对一个女生唱歌像一个动物一样晚上去追她，对不对？这不就是动物吗？所有的广告都在诉求你的本性，叫你马上去买东西嘛，他不会叫你思考啊 ，think twice， 不会啊，他不会叫你思考两次，思考两次你就不买了嘛。所以你们现在被媒体养大的哦，你也不要讲说资源回收人没有脑，我跟你讲他有脑，他你知道资源回收人的脑袋记忆力有多久吗？知不知道？不知道哈，我跟你讲，洪仲丘一个月就是一个月，三氯七胺一个月就一个月，收水油一个月就一个月，为什么一个月？因为新闻报一个月嘛，啊，新闻不报你就忘记了嘛，这叫。对不对？黄色小鸭一个月就是一个月啊。资源回收人的指挥中心叫做媒体嘛，媒体叫你去买什么东西产品你就去买嘛，啊，叫你去上街抗议就是抗议嘛，叫你选谁你就选谁嘛。你大部分都是媒体人，媒体的操作者啊，被操作者啊，因为你没有价值观嘛。来，这个同样的民政府的法理，我有一阵子跟我不晓得你们听得懂哈，我照讲了，你们听得懂就跟上来。其实我在这边上课，我们在这边上课，你认为我要改变你的请举手。你觉得来上民政府的课，你觉得我们要透过这个方式改变台湾人的请下去，改变你的这个人个性跟想法，你觉得是的举手。好，请放下啊，不认为不是的请举手。为什么不是？不是，我现在是针对人的部分。我要讲的意思是这样子，我听我讲，我不是说你讲的不对，你讲的也对，可是那个跟我问的问题有点不太方向一样，不过没有关系。我要讲的是说，人很难改变的。我跟你讲，人很难改变。如果可以改变，你的男朋友、你的女朋友、你的丈夫、你的先生，而且林太太，干嘛都改变？结婚十几年都不可能改变，你期待我们来这边上课你就改变了？不可能嘛，对不对？所以应该怎么讲？我们透过教育，你们本来就是这种人再来加，你们本来是什么人？就是对事情对错很分明的人，丢都是丢，唔丢都是丢，唔丢。你是机关狼再来加听法理嘛？听法理之后才会了解。以前你在错误的土壤里面，你长不大嘛，因为都胡说八道、狗屁倒灶的事情嘛。啊，你觉得我这个是什么世界啊？对不？啊，来到家给你法理讲就清楚，清清楚楚，一目了然，逻辑清楚，对不对？啊，你这个人就发芽成长了。你本地就是这群人，过去不好的教育让你没办法跑出来嘛。先告诉你什么是国际法理嘛，把你的整个视野放大嘛，啊，你就清醒起来嘛，啊，突然就醒过来。所以秘书长叫你自己自拍嘛，就是你当法理的东西进到你里面，你整个人就清醒过来，把这个金嘛，
我现在讲的东西都是逻辑耶，不是吗？来讲到这个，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我跟你讲哦，最近法理一样的事情，我跟一个医生，台大那个要升院长，那个级数还蛮高的。老公，我已经跟你讲了一年半，为什么你都没有反应啊？啊，徐老师，哦，拜托哦，我只是个医生而已，啊，我只要有钱赚啊，我的生活都过袂歹啊，妮娜都送出国念书啊，我住也住得不错啊，吼啊，有薪水啊，你们要做什么？哎，这句话就不对了嘛，这就是我讲的嘛，自由人他只管他吃穿喝嘛，他没有在管说到底现在活得对不对嘛，所以我现在讲另外一句话啊，这是在你那《窈窕淑女》那部电影《My Fair Lady》，你们看过的时候，里面有一个对话蛮有趣的哈，一个 Dr. Higgins， 还有一个 Pickering。Higgins 就是一个语言学家，他那个奥黛丽·赫本演那个茶花女，在路上卖花的啊，可是一共为就粗俗哎，他讲的英文是很低级的英文，在英国伦敦那种低，那你低级的话你就升不上来嘛，所以那语言学家打赌说，哦，你奶来我叫熊口，我教你怎么讲好的 proper English， 让你的发音很好，你马上就升到高等的那种像贵族一样的花店里面卖给贵族，那你的生活位阶完全不同。只要几个月就好了啊！那个奥黛丽·赫本演那个角色说：“我想要这样子啊！”所以他就接受这个教授的指导，改变他讲话的方式或者发音的方式。啊，就久了以后，他爸爸突然，因为爸爸也是流浪汉，这是酒鬼，戏鬼，里啰啰嗦，饮酒啊，骗钱啊，呢，听讲因查某囝去这个教授好家人引导，哎，也跑来要钱的呢。啊，那个教授讲：“哎，啊，你直接这样讲 ，You mean you sell your daughter for £50？”你要把你女儿用50磅卖掉，因为她跟她要50英镑嘛。啊，你也找不到钱，国债50英镑要卖掉，是不是？啊，另外一个 Pickering 从印度来的一个叫 Pickering 的教授说 ：“Have you no moral man？ 你难道没有道德观吗？你想到底有没有道德？你敢找不到钱，搞要偷国债50英镑？你知道他的回答是什么吗？他说：这叫 do little 哈 ，no no no，I can't afford them， 我负担不起讲道德了。”我负担不起讲道德这件事情。有人睡得很大声。Neither could you if you was a person, man. 他说没关系没关系，不要吵他们。没有关系。我跟你讲，甚至于你也负担不起，哦，如果你跟我一样穷的话，哦。OK, 我先讲这边。就是说，哦，他的不要吵人啊！哎，我讲的有这么无聊吗？应该蛮有趣的吧？同意吗？同意哈，可以继续听下去哈。那我讲一些比较有趣的哈。啊，资源回收人，好了好了，我现在跳，我直接跳。我问你哈，你们在座各位认为自由、幸福、快乐是一生追求目标，请举手。我这一生就追求自由、幸福、快乐啊。好，请放下。啊，认为不是的，请举手。认为不是的，请举手。也有不是的，哦，不错哦。为什么不是？哎，也不是梦想。来，我跟你讲错了。你们刚才回答第一个答案，说我追求一生就是自由、幸福、快乐，错了。为什么？它应该是副产品，不应该是你人生追求目标。我不是要 embarrass you 哈，我不是要让你觉得难堪，但是我要让你 raise 来这边，我是教你们思考。OK， 合乎逻辑的思考方式。那什么是？我跟你讲，自由、幸福、快乐是一个感觉，对不对？它是一个感觉哦，感觉怎么会是你人生追求的目标呢？如果是这样，是完蛋了呢。而且它还是什么副产品，它还不是主要目的。我今天举个例子跟你解释这个东西。如果有一个医生，我叫医生啊，一共我以追求赚钱为目标，就医生你刚一看我，你会怕对不对？因为他以赚钱为目标嘛。但是如果有一个医生说，我要提供给病人最好的服务。我要治好病人，这是我的目标，而且他也做得很好。这样医生你敢去看吗？对不对？很多人都想看嘛，所以因为这样他病人很多，对不对？因为他病人很多，所以他赚很多钱，对不对？这样就对了嘛，因为他目标设对了，啊，接下去是伴随而来的副产品嘛，你探景是副产品嘛，还知道吗？自由、幸福、快乐是你做对之后才会产生的结果嘛。比如说有个女生啊，嫁一个老公说，哦，这个男生好像可以带来给我自由、幸福、快乐，我嫁给他。就嫁了以后，草包一个 Q 港，做不待机，离婚，再换一个，再嫁给他，这个也不行，再换一个，这样对吗？不对嘛。
照理说我爱这个人，我愿意两个人一起努力，胼手之足建立一个家庭，爸爸做爸爸该做的，妈妈做妈妈该的，生了一个孩子，小孩子好好念书，晚上到家里面爸妈煮一顿丰盛的晚餐，大家一起吃饭，享受什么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对不对？啊对吧，因为你做到事情这个会干伴随而来嘛，但是你把这做目标，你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呢？是不是？你追求感觉的人嘛，你不是追求对是非对错的人嘛，你变成一个追求感觉人啊！我跟你讲，追求感觉嗑药最快了，你嗑个药马上让你觉得自由幸福快乐。然后我在讲感觉，那还有感觉呢？光讲自由这个事好了，请问你追求的自由，比如说我追求花钱的自由，你一个月赚1000万够不够？赚1亿够不够？顶薪赚2-3亿啊，4-5亿每个月哦，还不够啊，永远不够啊！你在追求感觉嘛？那有的人可以没有什么钱，可是他觉得很自由啊。你在追求感觉的人呢？感觉不应该是你人生的目标呢，对不对？你不应该把感觉当作我人生追求吗？那你就在追求感觉的人嘛。你应该是做对事。我想要这样被攻击跟逮击哦，台湾人都是这样嘛。啊，西洋人搞惯了好啦，有他教有他情的好啊，因为他符合他要的东西嘛。所以他不管这个事情对不对错不错嘛，所以才有顶薪，我卖馊水有人给他吃，只要我觉得我自由幸福快乐就好，我不管他我做什么事情，他让我得到这个感觉跟满足嘛，是不是？所以你不应该把这个当作目标啊，你应该说我以做对事为目标，接下去这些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是伴随而来嘛。台湾人我都活在人家的统治底下过的所谓自由幸福快乐嘛，你都搞不清自己是谁啊，你做奴隶有什么好自由幸福快乐的？他给你感觉啊，很多台湾人都像那样啊，起码几句归后谁后谁的，为什么要换人？都像那样，他不管这件事情，整件事情是狗屁倒灶呢，整个政权是骗你的呢。我们国籍也不是我们国籍，所以我们现在跟外面产生矛盾呢。你离开台湾都是矛盾呢，台湾人不知道呢，你们不出国就算了，一出去全部是矛盾呢。以你这个身份都是问题呢，就可怜呢，还觉得世界很大。我跟你讲，就这样子啊，你在下面呢。你再怎么外供，所以你再怎么上街抗议都没有用嘛，政权不会换的，因为你永远是这一个阶层的人，你觉得自由幸福快乐都在这个阶层，人家统治你是人家定。所以秘书长讲嘛，就叫九桃更像马赫做你总统，石头放在那边也可以当你总统了，他不需要真的有人了，因为他是统治者，你是受被统治者啊，是他来决定游戏规则，不是你来决定游戏规则，怎么会轮到你？还在哈啊，我们现在只是告这一层的，但是我们还是努力啊。但是我这边几个逻辑你听听看的哈，只要是人能够拥有所谓的自由，都是在某种程度的限制底下，没有错嘛哈。你们所谓的自由都是某种程度上都有一个限制嘛哈，你不可能有完全自由。我有什么自由？我一零一跳下来，我有没有自由？没有，你接下去只要撞地板嘛。比如说我有往回跳的自由，往回弹回去的自由，没有了嘛，对不对？因为你已经自己在一个自由落体状态底下。人的天性是喜欢自由，但是世界上没有真正的自由人。举例来说，生老病死大自然的规则，出生到死亡没有一样是自己决定的嘛，对不对？同意哈，来。但只要知道自己现在某种受奴役状态，而且有机会挣脱的时候，没有人不想挣脱，对不对？今晚给公立展演嘛哈。啊，第三世界国家的高级知识分子想尽各种方法移民到先进国家，虽然，结果是发现自己既然成为该国的奴隶阶级。回国以后，在家乡辅导以前威风骄傲，来过来为情为爱为理想心甘情愿当奴是唯一的理由。妈妈辛苦工作，因爱希望孩子当高级的奴隶。哦，我这刚刚学越复杂，我不要讲这个。来跳下一个，你今天看这个好了。来，这张图看得懂人请举手。有没有人看得懂？先不要去读里面的内容啊，哈。没有啦，应该没有人看得懂了哈。但是我跟你讲，他创作的时间1911年，1911年是阿公阿妈做一种为抖音狂魔呢。来下一张，这看懂吗？一点哈，来看不懂请举手，看不懂的狂魔的请举手，有没有看不懂的？上一次有人看不懂哎，啊你们这样都看得懂，不错哦。因为你一举手我就会问你问题，为什么你看不懂？上次有我这样子好了，你们今天这次很聪明，都没有人举手。上次有人举手，我就问他说：“请问他是在画飞机大炮吗？”阿姨老公不是，老公，请问他是在画男生吗？阿姨老公不是，我说他画了几个人？5个人。
我说你看有啊，你怎么说你看不懂？是不是就看得懂了？知道吗？你们知道他在画人嘛，也在画女人嘛，是不是？也画五个人嘛，就是你看得懂嘛。只是这跟你们以前认知的人不太一样了，对不对？以为人以前你们都以为这种的叫在画嘛，对不对？可是这个是500年前的、啊，1700、300年前的画。你以为你这个看得懂，这个看不懂，对不对？抱歉哦，我觉得你这个看不懂。请问他在做什么？画女生嘛，对不对？很漂亮的女生嘛，他在做什么？维纳斯在上厕所了，对啊。你看你看不懂嘛？你以为你看得懂，其实你看不懂啊。你以为看不懂，其实你看得懂了，知道吗？你被看混淆了嘛？是不是很好玩？好啦，简单的讲啊，我教你们怎么看这个了，这叫立体画派。请问这是不是个麦克风？这是不是麦克风？这样也是麦克风。啊，不管你怎么看都是嘛，对不对？只是你的角度不同而已嘛。啊，这也是我啊，这样看我也是我，这样看也是我啊。只是全部的角度加在一起就变成立体画派。你这样，就同样一个人，但是你从不同角度去看，把它放在一起，就变成这个样子。啊，过去你只有叫做单点透视法，只用一个角度去看事情，你会变成这样子。那是多观点的透视法。啊，这是比它更复杂的，就是你几乎看不懂。你们觉得这是不是抽象化？这算不算抽象化？其实还不是，它还是在像里面，它只是把它抢抽，但是真正的抽象化比较像是这个，这就是真正完全抽象化。它完全 have no reference to the world outside， 就是它的画的内容跟外界所看到、眼睛看到的事情没有关系，那真的是抽象化嘛，对不对？之前这个还不算嘛，你至少它还是画人嘛，对吧？只是它的观点比较多而已嘛，还在哈。我为什么要跟你们讲艺术？台湾人用 camp 自己的教育呢？所以我们看事情的观点被人家限制只有一个观点呢。我们当从不同角度看一件事情的话，完全不一样哦。啊，但是不管你是哪一个观点，从头到尾要一致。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从头到尾你要画，你不可以一下又挑立体画派，又挑写实画，这样会出问题哦。出什么问题会变这样子？一下又是高度的抽象啊，高度的那个立体画派，部分的立体画派又有写实画，就乱起了嘛。所以我现在讲一个观念很重要，你们一个字叫做 consistency， 一致性。刚才那幅画从头到尾要有一致性，就是你一旦是一点观透视法，你就从头到尾都要一点透视，你不可以跳来跳去的。那这个东西很重要，为什么？一个字叫做 the Hozoku 法则，法则是什么？ It's often used to refer to universal principles that describe the fundamental nature of something， 就是大自然里面有一个原则，放诸所有的宇宙都一样的原则。比如说万有引力，好不好？什么两个物件会产生引力嘛，对吧？就是所有的宇宙都赶快的，不会有例外啊。我们所住的宇宙都是安内，有些是说非常基础的原则。你只要活在这个宇宙里面，你就要尊重这个原则。比如说有地心引力，对不对？所以你说你要住在这，你要这样讲好了，你国家要设定建筑法规，你是不是要考虑 地心引力？一定要啊，你储备在 key 角度不能斜到一个程度就会掉下来嘛，对不对？或者你的建筑结构里面钢筋一定要多少根嘛，对不对？或者你的那个水泥的比例一定要多少，否则这个储备斗了没？这就是因为这样来写你的建筑法规嘛，规定嘛，因为你要尊重大自然的法则嘛。或者是山坡地，你不能盖某种东西嘛？啊，土石流的回忆啊嘛，对吧？啊，人有男有女，所以你写的所有的民法都要分别性别嘛。人都爱生团，人要传宗接代，所以所有你的有关于人民的法律里面的保护家庭制度嘛，你要让家庭能够建立起来，要足够的收入能够养下一代嘛，要有一些规定嘛，比如说父母亲一定要一男一女结婚。对不对？才能传宗接代嘛，就是在保护所谓的家庭制度啊，保护人类可以生存下去啊。你不可以不顾到整个宇宙的一些原则呢，这就是人类最基本一定要遵守。你只要活在宇宙里面，你就要遵守宇宙的原则哦，就是大自然的法则哦。那我请问你，你如果不想遵守的时候，是谁倒霉？人倒霉嘛，不会是大自然倒霉啊。当人类去挑战这种大自然的原则的时候，是人倒霉啊。我为什么要讲到这么 fundamental 这么基础的一个概念，就是所有我们的法律，不管你写什么法律，都是基于大自然法则，大自然法里面建构国际法、国际公法，
战争法都是这样建构起来，然后在上面再建立所谓每个各个国家的宪法，宪法在 Mother Law 再建立不同的民法、刑事法、不同的法律，法律是这样一步一步的建构起来的。它最基础就要考虑所谓的大自然的法则。过去台湾人都没这个概念，以为凊彩我乱出走，我被安怎就安怎，我被独立就独立，你不知道你在 against 这些基本的法律的法则吗？我现在给嘎从基础上的大自然法开始切起来。讲到法则里面有一个字叫 consistency， 这个字是什么意思？就是一个系统里面没有矛盾的东西存在里面。我现在都是跟你讲逻辑哦，民政府来的来讲证据、讲逻辑、讲推理、讲思考，都讲那哈。consistency 是什么？一个系统之中不蕴含矛盾。法庭双方在辩论的双方，下两牙、下两书，就在指出对方所的论述跟他的证据有矛盾的地方，就赢了，就这么简单。这就是法律。我给他来这边穿西装打领带，对不对？我右手穿，右脚穿皮鞋，左脚穿高跟鞋，你觉得怎么样？有问题嘛？你这个人有问题嘛？这系统不一致嘛？你这里是西装，那只要穿高跟鞋，你是怎么样子？对不对？或者是穿拖鞋也不对啊？就你系统中有矛盾嘛？你就指出你的矛盾，你就斗起来嘛？这样会看吗？这叫 consistent， 这个字英文字要记起来哈。以后民政府讲课哈，越来越多英文哦。你们现在是初级班，我不会讲那么多，到那边我就全部用英文的 PowerPoint， 我不用中文了。因为你们在中文里面，你们就受限于中文的思考，所有你看到的世界，所有语言文字或者新闻都是被扭曲的，因为它用中文系统底下的。除非你要跳入这个系统，你就要用另外一种语言了。你去 Google 就好了嘛，你 Google 打个日本。中文看到日本的新闻是负面的啊，看到英文就比较持中性啊，对不对？所以你要不同的语言里面就是不同的系统。过去你都在中文的系统大汉的嘛，有没有看过外界的系统？要跳出这个系统。好，讲到 consistency 的时候，我再讲另外一个字叫 integrity。integrity 就是什么？表里一致。行为一致是这个，表里一致是说我内心跟我外表所 我的宣称跟我实际上所做的是一致。比如说啦，村子里面哈，那种大佬啦，丢了对吧？啊，你也当做个丢了一点安怎？就公正，我做事情，人一定叫你去敲台机嘛，人家有争执，你要去敲。你要说我对这一家人的态度跟对那一家人都要一致嘛？你不在公公家对他比较好，那边对他比较坏。你如果不公平的话，村民也跟你抗议，说你凭什么做丢肉，你没资格，你来来来换人，对不对？所以你越在上位的人，你越要一致性，就是 consistent 你的、哦、然后你的要 integrity 就要表里一致，你不可以说一套做一套，对不对？要不然你就失格了嘛，对吧？ integrity 这个字你可能不太知道是什么意思，我用它的相反字，它的相反字就是 dishonest 不诚实，啊，说到不好听就叫 hypocrite 伪善者，有没有听过那个字伪善者？就是 integrity 的相反词，在美国讲人家是伪善者 hypocrite 是一个骂人的话，很严重的话，骂人的话，你这个人没有人格的完整性。美国你是个大国，你当大佬嘛，对不对？你要当世界上的大国，你做的事情就要一致性啊，你要表里一致啊。我们这次告他告赢，就是因为美国的法三权分立有一致性，你在法院里面告赢的事情，你在行政立法里面就要接下去呢，你知道吧？越是大国，他做事情越这样，要不然他没办法当大国呢。其他人会不服嘛？那该够一下。美国，你不是老大吗？你不是讲说，美国宪法跟所有跟外国签的 treaty 条约是等同一致的位阶吗？啊，想让你搞见面，叫我去做兵；你见面想要叫我去买武器；你搞见面想要改我的国籍，我们就指出他的矛盾不一致的地方就赢了。就是这样，我们在法院里面指出美国你所宣称的跟你所做的事情不一致，我们就赢了，对不对？我再讲一件简单的事情。有一个，不要讲 WFF 了，世界拳王很厉害，对不对？出拳随便打都打中，没有人可以跟他玩嘛，对不对？然后如果有小一个无名小子啊，够散够碎，三比八谁可能说我要挑战拳王，你觉得拳王会理他吗？不会嘛，干嘛理你这个人，我是拳王呢，是不是？
但是如果拳王理他的话，一定有个道理嘛。你知道我的意思吗？我们现在去告美国，美国就像世界拳王一样，哎，台湾是一个阿里不打的东西啊。那你照理去告他，他根本就甩都不甩你嘛。你靠边站，你不要靠进来。可是我们去告他的案子，他接受了呢。这就是很大的意义呢，表示我们是值得他去考虑的对象呢。要不然你讲话内容有言之有物呢，你知道吗？拳王会对一个阿里不达的人说：“好，我接受你的挑战。”那非同小可，一定这家伙有 something， 他有什么东西值得这个拳王来做考虑的？我跟他打，可能有什么好处，我不晓得。但是一定是你值得人家去考虑你嘛。所以我让给 Go Big Go 也让这个案子被接受，这本身就是一个很大的事情，你们要会看事情，所以我说你们要换脑袋，就这样子啊，你们换了位阶就换脑袋，进来民政府你学习法律就开始认，这是高级班讲的，现在不要讲那么多。好了，观点改变是看到世界，观点不变就世界根本看不懂、哦、来，因为今天要讲艺术史节嘛，很多年轻人说徐老师我从以前就不喜欢历史课、啊、你给我说一下这边送讲，我来说，来念一句，史观非常重要，观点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会决定台湾人的命运。再说一次，史观非常重要，观点会影响立场，立场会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会产生行为，行为会决定台湾人的命运。我说任何人写历史，你我下两天写历史有人吗？没嘛、哦、你们只会写个人日记而已、啊、顶多写公司严格史，要不然写校史，没人去写国家的历史，对吧？你们这里面没有这种，没有这种人嘛？那是统治者在做的事情嘛？啊，你一旦你写历史或者写个人的观点的时候，你一定有一个观点从头到尾都一致嘛？你写日记一定是代表你自己的观点，你不会跳到别人第三人称或者什么跳来跳去啊？你塔卡派给嘛，对不对？所以写东西一定有一个观点，但是问题是谁都有观点啊？你有你的观点，我有我的观点，男生有男生的观点，女生有女生的观点。北美的印第安人有印第安人观点，别人有白人的观点，对不对？那、啊、请问谁的观点比较重要？谁的观点比较重要？不一定，对不对？不一定嘛。如果北美的印第安人继续坚持他的观点，那就灭掉了。当初坚持那几个族都灭掉了，那、啊、后来就活下来了，还要看实力嘛。男生跟女生，我跟你说，第一天结婚就可以吵架，你知道吗？晚上煮饭，太太啊，新婚啊，结婚，朱姐菜，啊，被夹崩了嘛？啊，太太在那边炒菜啊，有些菜就端上桌，啊，先生就坐在那边。啊，太太说：“啊，你请假，你请假。”先生说：“没有啦，我们到柜去夹崩东西，菜都上完，大家坐定位开动。那我那什么上新菜，新来新家。”我太太说：“你在讲什么？我们到做生意，我们到不会没有那个 luxury， 没有那个奢侈，工大家坐定位才吃啦，先到先吃啦。”啊、这个就可以吵架，对不对？因为每一个人把他自己从小到大习惯的观点带到婚姻里面嘛，啊，两个不同的观点在婚姻里面就强蹦嘛，强蹦以后就会什么争执吵架嘛，啊，争执吵架如果处理不好会怎么样？离婚收场嘛，啊，那是顶多离婚啊，这是人跟人之间呢、啊，啊，国家跟国家不是离婚呢、欸，一起战争呢、欸，一起修台呢、欸，是不是？那个国家跟国家观点不同，那是战争呢、欸。现在不就一直在打仗吗？就是观点不同啊，所以观点重不重要？当然重要啊，观点非常重要，观点影响你的立场，立场会左右你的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会决定台湾人的命运嘛。啊，你现在用的是什么观点？你们现在用的什么观点？是中华民国给你改观点嘛？你的观点已经被换成统治者的观点了嘞。所以过去有一个教授很要求啊，一共240万人不算什么，怎么会不算什么？昨天228，我特别要讲这件事啊。是的，是你们台湾人，不是你们啊。在中国宁可错杀10000，不要放走一个、啊、在台湾是每一个人都秀名名，可是大日本帝国的时候都要做户籍成本、啊、你生想想生理啊，生清清楚楚啊，干不是？那为什么以前会这样子？你知道在大日本帝国体制里面，你们的美国都是成名，以前台湾人叫你去关，在日本时代没两礼拜都要绑出来，你知道吗？你知道为什么吗？不能随在外面，为什么？因为总督是代表天皇来治理，他是管家，他不是主人。那再来哈，管家没办法无权对主人的财产做处置了，是安内啦。所以那一阵习惯就觉得被人家保护的情况，突然中国这支那人来给你抬一阵，那个惊姐怎么会这样子，动不动杀人，不把人当人看？
那是他们的文化，他们人多啊，他不怕死一堆人啊。啊，台湾不像横跨就那亚蛮民族来啊，吓一跳嘛。我们以前也是野蛮，被日本嘎嘎逼都很文明的啊，况且这野蛮人吓一跳了，是这样子的。那可是我们的小孩子观点被他影响嘞。二二八说跟你老公，等下然后一出来，明天二二八那来放点影片，大家怀念一下那台湾人，这是台湾人的受难日嘛，对不？你讲无啦，明仔载放假，我个同学约好要去卡拉 OK， 要去唱歌，要佚佗啦。啊，反正好快乐的日子把它冲下来，什么快乐的日子？你讲，所以你二八放假去干代志，把整个二八台湾人的受难日颠覆掉它的意义嘛，对不？卖场在那边促销，二八节假，大卖场放减大减价，恁在跟来买哦，对不对？他已经颠覆了这个二八纪念日的意义嘛，他不是叫你这样子过的嘞。但是咱今摆妮娜已经采取支那人观点回来看整件事情。我甲伊讲到半天啊，第一代的二八叫用台，第二代叫用掠去做兵，第三代庆祝二二八，你看我凄惨没？要受他的教育，对不对？就这个种族灭绝，佛摩萨这个境要给我灭掉啊！咱台湾人唔知呀，来。所以他们帮助台湾人物自纳系统走出来，它是一个系统，很可怕的系统。OK， 好了，那我教你们比较客观的来看待这整件事情哈。来，这四张一二三四，哪一张图看透视看得最清楚？来，下面年后面年轻人看一下，这四张图哪一张看的透视看得最清楚？我要问哦，认为这张看得最清楚，请举手。你知道这是什么叫透视吗 ？Perspective， 透视。这位。认为这张请举手，没有啊、哦？认为这张看得比较清楚，请举手。认为这张看得比较清楚，请举手。一定会有人，我就知道，因为这张才对了，这张才对了。什么叫做透视？就是你靠近你近的要大，比你远的，我不是要 embarrass 你啊、哦，比较远的要变小，对不对？这样看透视才会清楚嘛，你才知道有远近之分嘛。你如果三个一样大的话，你搞不清楚啊，你以为后面是巨人了，对不对？因为这个线叫做辅助线嘛，哦。这样会看吗？哦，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因为你的历史观点被扭曲了。过去你历史看他共同特定的史观，给你放很大，对不对？你只要听到人家讲台湾史，哦，攻击一大堆，什么郑成功占台湾，微博会告诉一大堆，对不对？他就特地的放大这个，啊，日本时代无去啊，或者过去台湾人几万年的历史都不见了，干他给你讲大清帝国统治那段时间的代志，就是扭曲历史，让你看不见。历史的景深，没有一个正确的观点来看待台湾人的历史，就是解码。我帮你们解码，你们过去就是被洗脑嘛，谁家结晶都，我就慢慢帮你们走出来。还有一个这个法院里面讲证据，证据有很多，比如说证据有100个证据啊，怎么办？你要做怎么处理？你是法官，100个证据照例摆，怎么处理？很简单，第一个假的证据先除掉，对不对？叫 X 全部除掉，剩下的证据要分类。A、B、C、D 有 A 级的，有 B 级，有 C 级，有 D 级。按照什么分类？按照它客观的程度分类，越上面越接近客观，越下面越接近主观。主观的话，就是比如说发生一件车祸，啊，这是甲描述的形容，乙看的内容，丁看的内容。可是是每人的观点不同嘛，他到时候一定会强迫嘛，对不对？不是客观的东西，这是主观的观点嘛，对不对？路人甲、路人乙看的物件不一样嘛。但是如果科学证据，比如说弹道比对，哦，这就是科学证据嘛。由不得你的观点看啊，从我的角度看是什么？那不重要了，对不对？因为你遇到所谓第一级的证据嘛，就是科学证据。科学证据有分几个？一个基本逻辑 ，OK， 基本的 logic 啊。那我不要讲太多，基本逻辑，比如说你要证进化论是对还是错？错，很简单，因为它是论，它不是真理。进化论挖到的化石都是点点点，没有连成一条线，对不对？没有进化到一半的动物没有被挖出来，懂我意思吗？那是故事啊，这故事来讲啊。长颈鹿长一半的长颈鹿挖不到啊，你的化石全部都是长特定的长度的，那你就假说说中间有一个过程，这都不对嘛，你不能点点点自己连成一条线、欸、搞不好这点是断点啊。物理性质碳十四半衰期挖到一具尸体，光这个是40000年在这边的木乃伊，那我可怜现在有一个科学证据，就是看它碳 衰败的时间，它里面有含碳的东西就可以测量很准，5万年之内有效。化学性质就氧化，挖到一把刀，刚刚是当时高大族已经在使用刀了，很简单，看它氧化时间，从铁形成到它使用之后氧化的过程。
生物性质 DNA， 这个就是我要讲，我会花很多时间讲这个 DNA 的部分哦。欸，台生，我们到几点结束？3:30 ，OK， 好，还有时间，好。然后再来历史文献，历史文献是什么？有一个叫 historical document， 跟 archive 是不一样 ，archive 是没有经过筛选的，只是收东西 ，document 是有。我这样问你们哈，一男一女结婚容不容易？要签婚约，结杂不该结婚结婚不容易嘛，对不对？哦，男的女的要同意一件事情，然后两个人在同一个结婚证书上面签字，不容易嘛？哦，叉叉脑脑啊，家庭啊，什么纠纷一大堆，对吧？两个人叫他同意一件事情，在同一个文件上签名字不容易，更何况46个国家，旧金山合约是46个国家签的，是不是他的证据的有效力远高过这些东西，对不对？你要46个国家同意一件事情，然后在上面签名盖章呢，这叫做条约呢，宣言不用呢，宣言是什么东西？我101是我的，钦差力公共。不会因为你在这边讲说101是我的，101就变你的，你要实际上去交易嘛，101150亿你买下来，你付了钱定金给他又怎么样，这变成你的产权上面名字换成你的，这才叫做真正的交易行为嘛。不会你因为你宣称变成你的嘛，啊，旧金山合约就是把所有之前所有的宣称做一个总结嘛，对不对？你所有不管你怎么宣称到战后只有做一个总结，就是签条约嘛，条约是北抓下级下来嘛，这改不了的，而且要40几个国家签字，这更是铁证待判了，这不用判了，这已经证据嘛。所以旧金山合约真正决定台湾前途的能行代志，对不对？两个条约嘛，一个是什么下关条约嘛，那第二个什么就是旧金山合约嘛，跟台湾的前途跟这个土地的主人有关的两件主要的条约，就这个啊。啊，那我们要不要扯公台湾到底下来，就这么简单，只有从这两个里面去找答案嘛，对不对？这样可以看哈，来，这就document 的哈，来，好，公德这好，大家都回来了哈。DNA 就是什么东西？你知道，国家地理杂志听过吗？他们比较有钱，他们最近有做一个研究。你知道现在 DNA 哈，你见相声哈，不用骗人的啦，是不是？你儿子一查就知道，送到实验室里面，毛发比对、血液比对、基因比对就出来，对吧？你不有人讲说，如果这个下狼生青菜公公，对不对？那现在更快了。棉花棒放在你口腔里面刮一下，送到实验室2天就出来了，几亿对的那个基因排序就啪跑出来给你。所以国家地理频道有一个 Dr. Spencer 这个博士做了一个研究，他的样本空间有多大，你知道吗？67万，现在到70万哦，就全世界抽了70万个 sampling， 你们可以上网查啦，叫做 Human Migration Map， 你去打，也叫做Dr. Spencer Wells 啊，后来全世界到处抽样的结果得出一个结论：所有今天活在世界上的人，什么时候开始的？6万年前而已。现在所有活在世界上的人，6万年前才开始。上次有一个同心公，徐老师，我课本上讲说有50万年前什么北京猿啊，什么山顶洞人、无尾博，外公一块狼的 DNA 今天都不存在世界上了，然后早就灭掉了啦，没有这种人了啦。今天活在世界上的活人，他的基因在6万年前开始，来自于什么地方？你们看图啊，对不对？会不会看图？有箭头，起码所有人类只来这个同一个地方，什么地方？人类不是靠气鬼然后不出来了，人类只有来自于同一个源头。你看这箭头之后都追到同一个源头嘛？哪里？你们会不会看图？哪里？非洲，不是印度啊，在这里啊，非洲啊，在非洲啊，所有世界上的人都是从非洲来的，非洲的一对男女生出来，我们身上的 DNA 都从那边出来，6万年前。 OK， 那有的人讲说，徐老师，好了，我知道了，人类是从非洲来啊，过来呢，啊，我对都要来，对不对？后来是怎么接续下去？来，我们看，找一个数字叫 M174 六框接续算吧，有吗？从非洲这边出来以后，走 M174走到哪里？哎，这里是哪里？南也门，哦，南也门啊，加，啊，也门，南也门照料个啥？印度南部，印度南部个啥子？马来半岛，爪哇，有没有？啊，过来呢？过来，对，台湾。
一准一档期四万年前，是说是四万年前，这是六万年前，这边四万年前啊，四万年前过来一堆，日本啊过来耶，朝鲜北部，朝鲜北部最后到哪里？所以这个中原地区对吧？啊，中原地区有什么人？你看很多，这箭头在这边有从欧洲来的，对不对？有中亚来的嘛，对，有蒙古下来的嘛，也有印度从这边上去的嘛。所以有杂龟金狼，这时候是两万三万年前，在这个中原地区，所以中原地区有各种人，照理来，对不对？所以谁是杂种？谁是杂种？对吧？外界偷的宾馆是杂种。我现在不用中国，因为中国是后来定义的名词，只是说住在这一大块土地上的人是杂种，对吧？没错吧？没错吧？有各种人，十几种人叠下，谁突然两万年不是杂种是什么？所以你台湾人去个，你们中国人要追本溯源是追到台湾的，是你伊都爱改咱拜，不是咱改拜的，你们搞错。你台湾人去拜中国人做你的祖先，你都不会做，你知道？你每年清明节去拜中国人是你的祖先，你已经不会做啊嘞，不会什么做，不会你四万来四万年以来的祖先的嘞。你的祖先不从那来，他们的祖先从我们这边过去嘞。那时候韩国人说他是中国人祖先，韩国人中国人去搞被戏对吧？错了，这是科学证据啊。他们真的是中国人的祖先呢、啊？韩国人是中国的祖先，可是谁是韩国人祖先？日本嘛，对吧？对吧？日本嘛，不要走那么快嘛。韩国人从哪里去的？日本过去的嘛。啊，日本从哪里去的？台湾过去的嘛。追本溯源追到台湾了、啊，伊都还敢咱摆，不是咱敢摆啊？对不对？我们的血液写的最清楚啊，高山，我们的血液在这边谁通话细板，你没有跟外界接触是十五世纪才开始跟外界接触我们的血液很纯的呢，而且我们是他们的祖先呢，对不对？慎终追远追到台湾，啊，台湾人去用大清帝国嘎嘎攻击啊，想讲伊的祖先对阿来，结果不是，中国人的祖先对咱家去的，对不对？啊，我们祖先又从这印尼这边的过去的，这是科学证据嘛 ？DNA 每次我跟你讲，为什么有 DNA 有这个东西哦？就是你在谁通话后代的时候，你的染色体会复制，复制的过程当中会产生误差突变。突变的时候变成一个记号，所有从你这边伸出去的东西就带着这个 sign 这个记号后代一直下去，所以你可以倒过来追，只要有突变说啊，我的祖先在哪一个节点上面有产生突变，那就可以追回去，所以才把整个图画出来，这就是所谓的 DNA 的证据，这叫科学证据。这不会让骗人，所以在 Dr. Spencer 讲一个伟大话，他说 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 就是最伟大的人类的历史故事是记在我们的血液里面的，这不都骗的，这是科学证据，不是你在那边编故事什么这个民族下面跟欧北人说，如果有真的我敢说没有中国人的血统了，如果有的话你把 DNA 证据拿出来说这个定义说这叫中国人血统或者这叫汉人的血统，那没了，他们定义不出来嘛，因为他们是个大杂种嘛，支那人是杂种啊，因为他在里面好几种人混在一起，甚至于到你看中华民国成立的时候也是什么汉满蒙维藏有没有固亚境嘛，不是一种人叫中国人，没有这种人，那是定义出来，它是为了政治上的统治方面定义一个大的，它的定义啊，最大公约数啦，还在哈，啊，华人更好像，只要讲华语都是华人，更好像根本不是血统啊，啊，讲英文都是英人，就是这样子，不可以这样子嘛，对不对？讲西班牙语系的都是同一个国家人，那我就更歹气，对不对？这样会看了吗？现在知道你的祖先是谁了吗？啊，对吧？啊，都有啊，都有，都有。其实，在中间不是只是到这边才停，那中间沿路都在停，沿路都有嘛。它所谓的 route 是有经过这些东西，你就可以找到这些人的证据，协议上都有这些证据，所以沿这个走嘛，哦，这样会看哈、哦。而且我跟你讲哈、哦，再讲一个深一点的，这一次初级班我讲深一点，你们会 Google Earth 吗？啊、哦、，Google Earth 的话，你把它打开的话，你去看 Google Earth， 其实它的海底也有一条线，对不对？你们会不会看？Google Earth 除了岛上面以后，它下面有个深蓝色，沿着海这样走的那条线哦，我跟你讲，从这边拉到这边的，所以以前的人怎么跑的哈、哦，直接走路就到了啦，从非洲可以走到南美洲。那后来因为地壳的变化，那个海水的水位上升之后，才不能走了嘛，因为这样子，所以人类都被隔开来嘛，是安尼呢？要不想讲人哪有可能坐船坐到遐去？无啦。
为什么跟他走路，然后走到南美洲了？因为这土地大，土地下面是连在一起的，还在哈。你一讲海洋法的话，土地属于谁呢？更清楚。来，这洗干净六万、五万、四万、三万、两万、一万，你看那颜色的那个标志，就知道人类什么时候走到哪里。哦，哎，为什么要讲这个？我都要怎样拎起下面人，拉起下面人，麦基隆人骗人家为了统治你，给你骗你的，人家相信。所以过去的历史课本都可以扔了嘛？现在科学证据讲出来了，过去的东西是在什么？考古，来，我再讲另外一个。你是谁？你叫什么名？我得拜过杜德利，你就叫我拜过好了。哎，这怎么回事？这发生什么状况？你们有听过《鲁滨孙漂流记》？你们有听过？为什么好笑？哎，奇怪，你们为什么觉得好笑？为什么这句话好笑？我知道好笑，为什么好笑？你要讲讲个道理啊。照理说是这黑人都要跟白人好命，不是白人跟黑人好命嘛？对不对？哎，黑人，先讲那个故事好了。有，这是一七多少年的一个小说了哈啊，这个北狼坐船啊，到一个海岛，碰到大风浪，搁浅，人在岛上面就用剩下船上的物资就盖了一个书屋，住了三四个月以后，当地的土著跑来找他，他看到他的时候都讲一句话，讲、啊，咦，我拜过杜德利，就叫拜过好了啊，这个黑人就被取了，他叫星期五，他叫《鲁滨孙漂流记》啊，这不是一个小说，听过看过的人举手，啊，都哎还有人看过，不错不错。那、啊、现在问题来了，应该是黑人给白人取的，那为什么是白人帮他取的叫做星期五？这就是白人观点嘛。我问你，印第安人叫印第安人吗？不是嘛？印第安人在白人来之前 就住在那边嘛。那印第安人是白人给他取的名字嘛？他不叫印第安人呢、欸。我再讲一件事情：如果一个地方咖喱生团喝水喝水，不跟外边接触，他有没有名字？没有名字嘛。台湾不来就台湾哟，不是哎、欸。台湾哎、欸，台湾母亲的名叫啥？啊，佛摩什么不是？那是十五世纪之后 啊，之前叫什么？无名啦。台湾人本地无名，因为你在这岛上生活习惯，你没跟外界接触，你以为世界就这么大啊？什么叫做名字？就是当你有要 identify 对方的时候，你才帮对方取名字嘛，对不对？北美的印第安人当初只有各个部落的名字嘛，那是外界的人进来之后，你才给他取名字嘛。所以他们不姓名，本地不姓名了，还在吗？啊，是第一个发现我们的欧洲人给我们取了一个名字嘛？我这讲话就很小心哦，我不是说第一个被发现，我们本来就被四万年呢，对不对？那时代比较久呢，因为我们这边生存很久，没有名字嘛，为什么要有名字？我跟外界不需要接触，而且之后该外界开始被通商通，哎，有一个名在我头，所以以后我说台湾人被口上面就佛摩萨，别爱啊，佛摩萨，佛摩萨嘛。啊、你讲台湾就台湾 Nice， 后面加个 Nice 我不太喜欢 ，Vietnamese 啊 ，Chinese 啊 ，Japanese 拢不好听啊 ，Formosan 好听好听嘛，对吧？啊，为什么德国人叫 German，、啊、美国人叫 American， 对不对？为什么用叫好听啊？啊，那专门才叫呢 ，Korean 嘛，叫做 Korean， 对吧？来，毛利人台东寻根，发现传家宝，他们有些女生跑来这边看，看到我们的博物馆里面看到一些玉器。吓一跳，哎、欸，这跟我阿嬷身上带的一样，跟我祖传的都一样，不用一样。我们看看怎么样。很多考古学、历史学家认为他们是从库克群岛、波西尼亚地区的来源，甚至科学家发现毛利人跟台湾的原住民 DNA 很接近的，不用很接近的啦。我们现在最大的架构的人类迁徙图已经给你了嘛，对不对？我们就按照这个去发展嘛。什么叫做考古学？什么叫历史学？他们叫做 hypothesis， 叫做建立假说。他们先假设一个东西，然后去找证据，考古挖到证据支持他的假说。如果不能支持的时候，他要毁掉原来的假说，再重新建构一个新的假说嘛，对不对？这就是科学的做法嘛。可是现在最低级的科学证据已经出来之后，你的假说都毁掉了嘛。所以我跟你讲，很多的考古历史学家那些 document 文件都可以扔掉了。为什么？因为 DNA 的证据叫做科学证据，第一级的证据已经跑出来了。人类怎么迁徙那个路线？以后你所有的证据挖出来都要符合这个大架构了，是安内了，还在哈？我为什么要跟你们讲这些？只是让台湾人物中国来的毒，讲咱对下来的毒，把它弄断了，就是讲这么多。你看是不是很辛苦？来，以前国家1920年的时候，什么 Formosa the beautiful， 对不对 ？OK， 有没有叫台湾博嘛？阿杰呢？Tons of explosive for Formosa， 看到比利告轰炸台湾的时候，从飞机上拍的照片，在美国的杂志那个纽约报纸上面。Tons of explosive for Formosa，
啊，在旧金山和平条约上面有什么名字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Pescador。刚好用台湾，没嘞。我问你们一件事哈，你那边处，你在买房子的时候哈，买了一栋房子，那、最后会讲这是阿超阿贝，还是阿文阿贝？他你会不会写这个名字？买卖双方，阿拜经营主席阿文呢？他你会不会写阿文登记？不会嘛？你叫阿文来归啊亲人对不对？你要写阿文这处下人搞不清楚嘛，对不对？你一定要写你本名嘛，啊、哦，对吧？单阿文还是什么物件嘛，对吧？不会。或者小名写在你的房地契约上面嘛？开玩笑，遐鬼物件，好让你现在给名字，你一定会把你的名字加上身份证字号，弄个定位嘛，对吧？所以旧金山合约来的，咱台湾到底本地名啊？是什么？在合约上面的名字啊 ？Formosa 嘛，跟我叫台湾，无嘛？让对生这几年，他玩这就玩死你。所有的条约是根据英文版的为主，对不对？不是经过翻译版嘛？最后。合约上有出问题是根据英文版为主，英文版叫台湾叫啥 ？Formosa 啊，就是 Formosa， 你要看啊、哦。好了，讲到这，请问各位，你们什么时候开始知道自己的存在？我这个人活在世界上，你开始当时开始怎样？啊，小时候 baby， 我跟你讲啊，第一次你妈妈给你起灵，你就怎样？你透过互动嘛，你 baby 刚出生来到世界上，第一个。好，八度腰，妈妈给你起灵啊，你就开始跟妈妈有互动。不管那时候眼睛还没有开，闻到味道就是啊，这是另外一个存在，是吧？让你饱足，对不对？啊 ，baby 受到保护之后，慢慢长大，弟弟妹妹跟你玩，爸爸跟你玩，给你浪啊，你就慢慢建构更多的参考点，对不对？你就越清楚自己是谁。然后过来家族的人出现了啊，过来外界的人出现了啊，你就慢慢越定位就越来越清楚，这叫做存在感 ，sense of existence， 存在感。存在感怎么很重要哦 ？Baby 如果从小长大的时候，这么多人来认定他，他存在感强的人怎么样？他的自信心就强，自信心强的小孩子会怎么样？学习力就强，因为他有自信嘛，对不对？学习力强的人就很有竞争力，以后就可以贡献给社会嘛。但是如果这过程出问题的时候，比如说我一出生我得好，八度腰 back 然后伸出一背，哇，八度腰搁跌出一背。Baby 会吓一跳，对不对？会不会？一定会的嘛 ，Baby 嘛，无助嘛。我以前齁到幼儿园里面去，经常带小朋友吃喝玩乐。啊，每一次我们就准备很丰盛的节目跟他们玩，可是总是有一两个小朋友躲在桌子底下不要出来。我就想很奇怪，嘴巴继续吃哦。啊，你有给他讲说，哎，小朋友出来，他不爱。后来老师才跟我讲说。这些都是受虐儿啊，主持人可以有零地多汗呢，所以他有很低的存在感，所以他在吃东西的时候不希望知道你他在那边，都是就不自信的，没有存在感又没有自信，这以后都是社会上的负担呢。这就是受虐儿。我跟你讲，过去台湾人都是受虐儿。当你跟人家讲说我是台湾人，扒落去，我要讲台湾话，扒落去，发卡发钱。欸、我们这一代人不知道，我跟你讲，你父母亲那一代就经历这个，我那一代就是这样。当你在形成我的存在感的时候，你被否定嘛，不是吗？这个台湾人都受虐儿的闽秋呢，你们新的一代可能不知道。我跟你讲，那一代就台湾人都是这样。当你在讲一个很自然的母语，在我说我是谁的时候，可以用否定呢？没打给我冠杰名号哩，说我是中国人，我跟我喊，我都不是这款人啊！你想到黑？你搞要套一个名在上面，还是鬼啊名嘞？中国人是鬼啊名，中华民国是鬼的。你知道中华民国为什么是鬼吗？中华民国是鬼政权，你知不知道？为什么？离开他的身体嘛，他的身体在中国嘛，南京嘛，是不是啊？啊，离开身体跑到台湾，哎，离开他自己本来的身体不是鬼是什么？台湾不是他的地方嘛，他附着在这上面嘛，鬼啊尽管嘛。没有错嘛，对不对？哎，我没有讲错啊。离开他本来法定的领土就是鬼啊，鬼政权啊，叫做流亡政府啊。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啊，就这么简单。你们初级班就学两个，一个占领不移转主权，第二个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鬼啊，无法度找一个壳，这个变作人，无可能嘛。你是鬼啊，就回去嘛。这是法理的基本观念呢、啊。我讲解过去了，过去哈、哦。
格拉森有一个地方叫格拉森，它是天然的石灰岩的地区啊。你知道石灰岩水一样滴滴滴固起来，弄一捆一捆，对吧？好多洞。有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叫格拉森，就很多的这种天然的洞穴啊。这个洞穴你知道很就好用啊，那用的当做那个棺材，不是棺材，就是待死人的所在，好墓地啊，人死的包包带来的时候，没个做观察。所以有一个地方叫格拉森，就是变这个样子啊。你知道西洋贼下面贼摩西那贼，对吧？摩西那贼会发生什么事情？鬼附身的事情就很多嘛。啊，这个村子里面就发生鬼附身，有一个人叫鬼虎心啊，鬼刚在那里不穿衣服啊，吼吼叫叫，到处乱跑。村子里的人觉得啊，这个很麻烦，抓起来用铁链把它绑起来。过没多久，这铁链又弄断，又冲出去了。啊，耶稣来了，耶稣就是基督教讲的耶稣，上帝的儿子来了。啊！这鬼啊，就穷一套，讲永生上帝儿子，我的时间还没有到啊！你怎么来是要怎讲？要叫我现在下地狱哦？耶稣没有跟他多讲话，他就问他：你叫什么名？你叫什么名字？啊！黑人答不出来。黑人讲：我叫群，一群的群啊，群哦。什么叫群呢？就是附在他身上的鬼很多，多到一个地步，鬼替他回答。哎，既然叫我们自助嘛，讲不出来自己的名嘛，鬼替他回答。耶稣说。从这个人身上离开，因为耶稣代表真理，代表法理，一出来鬼就在造嘛，啊鬼就冲出去，啊旁边有2000头猪，鬼就附到猪身上，2000头猪就冲到海里面，全部淹死。啊，这个人就恢复理智，啊衣服穿回来，知道自己的名字，就这样啊，这就是台湾人啊。鬼尽管啊，刮照料台湾都醒起来，过去叫你叫什么啊？我叫中国人，那个海啊。我中华民国人，最大公约数是中华民国。哎呦，还呀，要叫鬼附身的人在公权位嘛？好啊，今嘛真理出来，法理出来，鬼要走啊！黑死命不要鬼走是虾米人？我都在讲余孽对不？余孽还有一个名叫当机的，当机是靠虾米探家？鬼附身嘛？啊，那鬼没有上身的话，他就不能骗人吃拿东西嘛，拿钱嘛，对不？所以今台湾的当机叠加，虾米？你知道台湾当机虾米人？中华民国里面的本土派嘛，台联嘛，民进党嘛，对吧？亲民党来对台湾人嘛，是不是这些？都是啊，那就靠在靠在贵进馆的探家的人嘛。啊，这么法律真理出来以后，他们就要走嘛，黑心苗不会走，过来都无问他家嘛。这个才是问题所在呢。还怎样也要看哈、哦？怎样呢？鬼赶走啊，鬼赶走了。来下一个，是怎么回事？被抓到贼窝的王子，在发现自己真正的身世以后，怎么样？啊？那怎么办？你发现身世啊？你们现在知道自己是谁了吗？现在我们是谁？现在知道自己是谁了吗？上了这么多3天的课，我们是什么人？那台湾人不用证明的啦，台湾人你本来就证明嘛。对，我跟你讲哦，你们今天之所以受到保护，是因为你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哦。为什么这个身份很重要？这样你才可以接受战争法的保护，你知道？一台湾人一改立也可以，也可以做兵，嘟嘟阿后，因为你是中国人嘛。但是你说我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一尊，他就要按照战争法底下被占领的百姓有应该享受到的权利。你不要叫他做兵，你不要给他抽水，你不要改他的国籍，你不可以改他的语言，这是伴随而来的权利，是因为你是大日本帝国，所以你拿那个身份证很重要哦。那个身份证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或是台本帝国的臣民，因为拿怎么申请？你要把当时的户籍证明你的爸母还是阿公阿嬷是台本帝国的臣民嘛？两个日本人生出来嘛是日本人嘛，对不对？是这样才能证明你的身份呢、欸。看见没？是你这个身份受到保护，你来俩屌屌呢？不是现在你要我白讲台湾人，我来讲，我跟你讲，现在随时都有一个种族被灭掉了。现在世界上哦，很多种族哦。你这今天之所以能够存在，是因为你是附属于大日本帝国，是受到这个身份的保护嘞。你们可能还不知道，慢慢你们就越想一些。那我们怎么办？回到原点，哪一个原点？1945年9月2号战败的那一点，回到那边重新出发。好了，今天不讲那么多，来另外讲一个，西班牙国家法院。19号根据普遍管辖权原则，对中国国家主席江泽民、前国务院总理李鹏等5名中国前任高官发出逮捕令，理由是这5个人涉嫌对西藏犯下种族灭绝等罪行，这将使得江泽民
等人若走访国外，可能遭到逮捕。中国官员则强硬回呛：“哪个国家受理此事，将是自取其辱。有胆就来。”哎，这怎么回事？这怎么回事？哎，西班牙是大国吗？不是嘛，对不对？啊，小国对中国呛是，照理说，中国应该改回呛嘛。讲啊，拜蒙家卖没来，没来家，我们跟你 embargo， 我们要限制你的进口，对不对？结果我们干嘞，我们干有两个原因，第一个什么？他是欧盟的一份子嘛，中国我们干改价嘛。那第二个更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已经这样无恙，已经这样无做，就跟他种族灭绝代际，种族灭绝这个代际是很严重的哦。比如说你去美国，被申请去美国，他问你很多问题哦，说你有没有做过什么什么以下的什么事情？其中一个，你有没有参与到种族灭绝的事情？你有没有参与到种族灭绝？你别再几百米狗。我讲这样子讲起来，所有的中华民国在台湾那些人都不应该去美国，因为他都有参与到种族灭绝的事情。我待会越讲越定义越清楚。我讲什么叫种族灭绝？中国做了什么事情？我讲西藏人当初，我讲基本上。中国对他有杀人没有错，更惨什么？大量的中国人移民到西藏去嘛，对不对？盖兰嘛，人种跟他混嘛，混到后来都没有西藏人了，改变他的语言，改变他的宗教嘛，他就在灭他的种嘛。所以达赖喇嘛在黑西喵带着一群的人逃到西藏，印度的德兰沙拉嘛，美国帮他租一块地，他连那个钱都没有嘛，一去也是被冲啊，被捞尽啊，还留他的种。要不然从此以后西藏从地球上消失掉，他是留种在那边活的呢。你敢知？中国人说我也不敢抬啊，不用你大量人口进去给拦，就是这样。所以过去台湾人的北部看到中国人来的时候，别叫我新郎，别叫中国人，这是什么意思吗？其实他们可能懂不多，可是那个本能上的反应就知道外境被我灭掉了，所以别给他拦啦，是这个意思啦。啊，台湾人不知道呢，你要搬出来，兰州会料啊！你要认同谁啊？对啊，那无去啊，叫套家拢无去啊呢。啊，个欢喜，啊个哎，大家种族融合有什么不好？我讲不好，全世界最没有资格讲种族群融合都是台湾人。你人别人个叫，你也当叫非洲黑人，你给叫白人，你嘛叫印度人，什么人拢会使，都是别使叫中国人。为什么？因为只有中国对这块土地有野心啊！现在听得懂吗？这是战略上的位置，其他国家对你这土地没野心，只有中国对台湾特别有野心，所以你偏偏就不能给他。我们不是种族歧视，我没有资格种族歧视，因为我们种族很少，对不对？被灭掉了。公然种族歧视的人，他才是歧视我们的人。他要对我们做种族灭绝的屠杀行为呢？什么叫种族灭绝？下一个还有一个，犹太人当初600万被屠杀，他对这个最敏感。其中一个事情，在1951年的1月12号，他写一个叫什么 Convention The Prevention of Punishment of the Crime of Genocide， Genocide 就是种族灭绝，其中有第五条 For Siberian Transfer Children of the Group to another group， 就是把妮娜送给对方受教育啦，这就是种族灭绝一个动作，让他失去他对他自己的认同。那基本上都是嘛，我们小孩子在每天在上国文课，你看上他们中华民国写的历史，把他们洗脑，洗个他们自己什么人都不知道。我们后面那些小朋友就是这样子啊，从小到大只知道有个中华民国啊，他不晓得历史的传承是怎么回事，到时候自己是什么人都搞不清楚呢。他成长的世界没有我们过去讲的这一段历史，断根的呢。他从小到大讲中文啊，还请问自己中文是烂的语言，拿中华民国国旗就没啊，奥运会代表会那边绕全场一周，笑死人了呢。这很惊骇代际，这是一个种族灭绝的余孽啊，都到处发生呢。那你境被给我灭掉了，还不清醒起来？哎，讲到这吼，我今天就在时间上拉长台湾的史观，在空间上不同角度观点来看，从 M17的角度来，我今天没有时间讲那么多。这您知道大清帝国一阵哈，右半边不是我们，对不对？啊，过来这个有没有看过？以前讲说郑成功占台湾，对不对？他的势力范围这么大了。笑死人，对不对？占台南呐、啊，你占台湾呐、啊，你不要讲太大了吧？因为他没有那个能力，也没有那个金钱。哎，咱台湾人就要省钱，对不对？你占台湾，请问你每年拨款，大清帝国拨款多少预算来台湾？你去发那个心想，都发不起了，他顶多只能占这位了。啊，剩下说的有荷兰人的势力范围，有西班牙的势力范围，有大陆王国范围，都不一样嘛。啊，
这历史把你扭曲的结果，你都以为郑成功占台湾嘛？过去念的故事都这样子啊。好了，回到这边，最短的时间跟你们讲，回到你们大日本帝国过去没有掉的历史，帮你补回来。大日本帝国台湾历代总督事迹，1895年到1945年，明治28年，1895年第一代总督华山之际，军政转民政，领台善后，租税减免预告，地方官制，委任立法制度确立，台湾总督府评议会创始，司法制度确立，地方法院、复审法院、高等法院、警察制度、理番制度、医院设置、阿片制度、教育制度、邮便电信实施，定期航路开始，度量衡改正，以财政金融制度、旧税制改正，大阪中立银行进出，知道吗？建设一个地方需要银行，不可能啊！所以说大清帝国来台湾抽税，去想去要抽税贪污嘛？他哪年拨款预算来台湾建设？不，明治29年（1896年），第二代总督桂太郎，台湾总督府临时法院，台湾地租规则实施，政治犯临时法院，台湾公益制度创始，国语学校预备。明治29年，第三代总督乃木希典，三段警备法、阿片监禁制度专卖，教育制度扩充，民事诉讼调停，医院设置，台湾伸张制度规定，新高山命名，哦，很多，对不对？第四代总督儿玉元太郎，主要来这个叫后藤新平，这是后藤新平，这是儿玉元太郎，这叫华山之际桂太郎，乃木希典，你知道吗？警察局司狱官养成机关设置，保甲制度，水土地水利事业地级调查，大小租权地方规制实施。我跟你讲，财政20年计划，糖业政策，残竹废纸，卫生设施商量完。很多，来过来，这个你们上网查，会日文的话，你查大日本帝国预算拨在台湾多少钱，写得清清楚楚了啊、哦。军事费多少，战费多少，振兴产业多少钱啊、哦？啊，接下去左久间左马太、安东正美、明石元二郎，最后我特别要提出来叫田间智郎。田间智郎那一年特别的地方在什么？皇太子殿下台湾行，我来台湾了。可是那时候台湾郎有一些人写信，在日本念书的台湾郎下跪给天皇宫啊，这就乱卖来。结果这个田间智郎回给天皇写什么？哎，台湾思想的恶化是因为在东京的那些学生啊，在台湾没有多少个人，但是他们都倾向社会主义，所以呢还没有到危险的地步，一般的人民是极其忠实顺良，敢一视同仁圣恩，没有危险啊，别让来啊。你想为什么台湾人那时想呢？我跟你说，大清帝国的时候形容台湾人3年一小反，5年一大乱，对吧？说台湾人是男无情女无义，真歹嫁，对吧？几干不该乱。我还说，我是女生的话，你对我好，我干嘛跟你乱呢、啊？是不是？你搞照顾好好好睡好睡，每天给我假情都很顺利，我为什么要跟你反？没有这个道理嘛。人民会反是因为你施政不得嘛，对吧？你搞人欺负，咱再去换嘛。啊，日本时代咱都袂换，所以你北部一带拢俄罗日本时代讲偌好都偌好，对不对？嘿，免甲你逼诶，他不是装出来，他是很自然发自内心，就说我就是被都处理得很好啊，台湾都足好势啊，啊叫关的足好诶啊，都、就是安尼呢，不需要装的呢，这就贵气的台湾人，有没有看过？我讲你们在座各位女生穿的衣服还没有这个女生穿的好嘞，法国高级定制服呢，你们谁穿着穿这样子？这是1920几年的台湾人呢，你看那时候的台湾人杂包请进来。你看他的西装还不是普通西装，你们的西装还没有这个水准哦。你看他这个 cutting 的领带，你看 set 那个发型，英俊漂配的。我跟你讲，你们会看的人，你们会看人家穿衣服吧？会看吧？台湾人啊，这叫做杜聪明啊，这叫黄朝琴，这叫尹波啦，啊，这结婚请柬，这叫做 gay mask 啦。这些都是留欧美的人呢、啊。你以为工作一起不难？这台湾人啊。然后我把他同学录抓出来给你看，严水龙对吧 ？France， 严春安化学，吴锡安年 ，U of 这 Washington， 念经济学 ，OK， 桂妈是 U of Columbia，USA 对不对？1922年到1927年，不不，这同学录啊，这不把他骗的呀、啊，拜托哎，黄朝兴 U of Illinois， 相片对不？这种有啊，这台湾人呢？过去台湾人的教育水准寡管，我跟你讲，来，1943年全台湾小学共1099所，学生932525人，台湾人的义务教育普及率71%，其实高过这个了哦。全亚洲只低于日本，先进国家之列。那时候台北帝国大学，1928年哦，日治时期台湾人留学日本风气相当盛行。1945年统计，留学过的台湾人有20万人呢、欸，
立这本郎留学啊，我刚才看的是留欧美的 OK， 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叛徒哦，他叫黄朝琴，说我是台湾人，我也是中国人的意义，怎么证明我不是清代公公、哦、来看到这个黄朝琴，因为他在读政治学，那他工作的地方在哪里？南京政府外交部。哎、欸，你日本人呢？你日本人怎么去外交部？是要忠于这个国家才会当人家的外交部呢？叛徒啊！所以那时候美国来的时候说我是台湾人，我也是中国人，就是这样子。啊，美国说、啊、你中国人哈，还尊都好，你搞我中国，是这样子呢？你要知道，他没搞叠对呢。好，接下去。各写台湾人啊、哦，哎，那往下走。我今天哦，给你们看的照片哦，我要先来那个台生可以开始放照片了吗？我好像有几个是，下次再给好了。就是图片从哪里出来，我是用到人家图片，一定要跟人家解释图片从哪里来。来，这个你们去淡水那个。马街的那个医院里面就有一个小小的展览，你可以看到这些照片、哦、来下一张，马街博士1885年来台湾、哦、有那个上主日学，就是来台湾一尊西方国家，他是加拿大人，在 Princeton 念神学院，然后台湾来传教、啊、来的时候对台湾人说两件事情，就盖医院阿卡基，好好，下一个你看、哦、那时候台湾大清帝国统治底下的台湾现在、哦、1888几年来过来哦，一阵就是起城起庙抽水，他们往讲个嘛，好，再来，来看，卡在哈，日本人来进京的样子，然后再来，好、哦，再卡在淡水，来过来，哦，来过来，他在讲，哎、欸，选一张这个，这张什么？你知道在干嘛？后面年轻人他在干嘛？这是谁？不是啊，这是槟榔西施，哎、欸，真的槟榔西施、欸，哎，没骗你。他嘴巴咬槟榔，他阿嬷在卖槟榔啊，阿嬷在卖槟榔，所以我说哈，槟榔西施不要找美女啦，找什么19岁的，他穿着辣妹干嘛？你找阿嬷去，保证吃槟榔的人口会急速下降。你不用努力去推行说卖假槟榔，爱得好啊，爱得好啊，爱得搞啊，没人要去买啊，对不对？这个是政策问题嘛？你怎么可以让美女去卖槟榔呢？搞什么东西？买美女可以做任何事情，都会让人家就范。来下一个。下一张，西乡重道。哎，那时候，牡丹社事件。来下一个，你们自己上网查、哦。我这个今天没有那么多时间做这个。来，再来，那时候有出差的代志。哦，那高照的钱。要播影片吗？还是什么？哦，你帮我按。我没有那一支，还是你要给我？哦，这支可以用了。哦，好，谢谢，不好意思。好，哎，这是什么东西？这时候哈、哦，那时候高沙族不是被征服？就是、说不能对日本人嘛，对吧？啊，有音乐归顺的话，这、就是、高沙族的年轻人，那种雅迪沟，迪沟上面都放什么？不是菜兜啊，那你看这是菜兜吗？那个黑狼桃啦，都一颗一颗都是人头啊，人头啊！来，你看这边是他们的像嘉年华会一样，妈妈带着小朋友在那边玩啊，这种日本军官对不对？啊，你看这个妇女手上拿了什么？人头，对，人头，剁开来。切下来的人从那边庆祝，你们现在可能不习惯了，我只是让你看回过去的情况了啊。这以前高沙族的女生好不好看？很漂亮哦，很清纯，很素雅，真的漂亮的女生。啊，那时候高沙族归顺的话，就教你使用最先进的武器哦。来，啊，另外就是高沙族的头目在这边哦。啊，这边日本军官啊，你看头目每个人两个脚中间都放着一颗一颗的什么东西，那都是人头嘞。一阵高平北部周围人差不多3600多颗人头被砍掉，啊，日本人差不多几十颗，啊，所以他们很在乎这种事情，所以洗澡的时候要特别小心，都要人警卫那边看着，要不然洗澡洗一半头被砍下来，啊，这个就很惨哦，啊，小学办日本办小学给他们来上课，啊，小学圆游会的时候就突然一大堆高沙族的青年就冲起来，全校都杀，啊，刚好是有一个日本老师就把这些。一些小孩子藏在那个粪坑里面，啊，就逃过一劫。
那其他照片太残忍了，我没有放，就放这个生还者的照片。哦，这对小朋友啊，跟日本老师在这边。哦，这个。啊，后来就去接受教育，接受教育以后观念就不一样了，哦，就不会那么残忍了。你看，受到教育，啊，第八年度进来台湾。啊，你看那时候开始学画画嘞，用蜡笔嘞。我把那时候的照片拿出来了，不简单嘞。那时候小朋友画画的，第八联队，你看，啊，你看，以前的台湾讲嘞，日本时代是这样子。哎，你看，第三女高的女生嘞，得上高路，就是现在中山女中。你看漂不漂亮？每个都很有气质哎，戴眼镜的不多呢，是不是？每个都穿着做有做样，脸都。哎，你们会不会看人啊？女生会不会看女生呢？啊，是不是有气质？虽然是美女，有气质，每个这样一排这么整齐的很少啊，通常站起来有参差不齐，她的水准都很不错。你看，每个都好好看哦，怎么会这样子？啊，铁道旅馆，外公哦，帝国的人哦，自然长相就会不一样。我没骗你，但你一看就知道。啊，这是北一女的裁缝科。啊，在那时候我们打到那个马尼拉的时候。大家上街去游行，啊，这是公会灯，知道吗？台北人叫一个中山堂，叫公会灯，那是台不能叫中山堂，那跟中山什么关系？他是统治，你要给你换名字。其实台北市民每个人搞一口起来 ，OK， 台大医院啊，你看公会堂里面，你看有西餐厅，那时候有冷气，你看大厅大集会室。哎，日本起来端呢？你看他的餐厅，你们自己有做家长，又有怎样？餐厅怎么处理？干干净净，整整齐齐，这是有好的管理制度哦。撞球台、西餐厅，那时候有冷气。1820几年、30几年的台湾的，三松阿罗三线路的乡，你有没有唱过那条歌？有些就在三松阿罗，有没有？三线路的，以前三线路就是有快车道，两边有中树，然后有慢车道。三线路，日本起来开始，这是什么？我们的棒球历史是什么时候开始？吉本西来就开戏啊！什么红叶队拿棍子打石头？那我要扣脸，那是难民在做的事情呢、欸。那贵体，这是台北市南门国小对上什么华山小学呢、欸？台北市每个小学都是这样，每个人都有棒球帽、有棒球制服、有棒球手套、有球、有棍子、有教练、有队旗、有领队、欸。每个小学之间互相有对抗赛，在我扣脸打到 KNO， 打到那个甲子园的最后冠亚军赛呢、欸。你没有这种从基础上草根做起的棒球，是不可能打到日本的甲子园的。这是贵旗台湾人呢，是这样子打棒球的呢。我手边有好几百张各个地方、全台湾各个地方的棒球这种合照，有软式棒球，高雄有软式棒球，有成年人、有青年人、有小孩子、有小学生呢。这叫做大帝国的游戏呢。台北市公车，日本时代有台北市公车了，大家会排队，不用什么新生活运动。贵体的台湾人是日本人，会遵守交通规则。台北车站的前身的前身，工会那个台北城社、哦、在圆山，超山，就是基本上阳明山，他妈叫阳明山超山，看到一个超山，就想建中的学生呢、啊，建中以前长这样的，很霸气啊，啊，建中的学生啊，呵呵，哎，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欧洲吗？不是哎，管前路走到底。台北博物馆，博物馆啊，没有人会在殖民地盖博物馆的、啊。啊，我要放影片了、哦、台政，我好像照片时间不够。那个，这个也是我给你们看了、哦，今天放影片时间不够，所以我走快一点。你看台湾博览会，台北车站后来龙丁，你看，看在学生大学先修班的学生，哇，都好臭屁哦。来，看在这个在台北工会堂办的国标舞比赛。国标舞比赛，哦，日本的老师来教带国标舞比赛，你不管每一个人穿上，哎、欸，你阵阿公阿妈做穿的衫拢比恁即卖看，啊，袂输恁即卖嘞，拜托哎。你看，我找到乡下的乡下，竹东的乡下的幼稚园都这样子。新店，哦，台中，哦，对吧？我行较紧嘞，台中金州出口的照片，你看，台中神社，你看小朋友多可爱。这台湾人呢？我、哦、你看照片啊、哦，丰原家政女子学校哈、哦，你看，嘉南大郡起工的当天的照片。哦，彰化的水源地每一家都有自来水。
哦，台南，你看台南女中照片，来准备放影片了，谢谢台生，麻烦你。我々はこうした情勢を打ち破るために、北に強固なる国防の一線を画し、さらに南に産業と経済の生活線を開いていかねばなりません。こうした熱と光に恵まれた台湾、それは我が日本の富の泉であります。日本領土の中でただ一つの熱帯および亜熱帯地である台湾が我が領有に。1989年4月17日，马关条约签订了，台湾归属我国，大日本帝国。明治28年6月17日，台湾执政40年，就拍了这段影片。新兴的台湾，全部的建设都已经有一个基础架构了。就像大清的时候查一下责任，亲自的也要敬畏师，举行总督的执政式，如今过了41年。绚烂的文化台湾，改立之前被清朝政府当作坏外荒地，居民是坏外之民。但是改立之后，变成帝国的臣民啊、哦，做了很多事情了，平定土匪的叛乱，产业的指导奖励，铁路港湾交通建设，通信卫生准备。治水灌溉、理番教育普及、地方制度改革或军事方面，都已经非常完备。一直一跟啊，台湾耳目一新，整个都来改变，短时间就改变台湾。皇室一视同仁，同情。就是台北有夜景，是吧？有业绩，你要会看一件事情，它要有 infrastructure， 就是基础建设，你才有电供应啊、路灯啊，才会有业绩。用电呢、啊？台北市は元城内漫画台北橋哈、哦。1944年8月，1944年哈、哦，那时候探这几个台风的关系，把那些旧的社区全部换掉，原有的中国社大波毁坏，啊，所以他就从趁机会改造。淡水川岸壁の築造を完成し。城内をめぐる城壁を東門で取り壊し、その後にリングガーデン、すなわち三線道路を設け、理想的都市計画を実施し、全く市街の面目を一新したのであります。台北市の中心であるいわゆる城内は復興があります。你们要会看看路灯也知道吗？台北州的知事哈，医书。台湾军司令部，台湾困。台湾总督武装卖局。中央研究院。台北医院。后来又台大继续，就台北市的台湾总统府交通局，地名就是台电株式会社、哦、台电台湾电力株式会社总督府官邸。不光是建设，而且要有水准、有漂亮、有美感的建设。街道的规划，你要开始有美感去判断事情的好坏。这卖是总督府一本哦。另外，刚刚中华路啊、衡阳路一本，有些照片。日新报。接着也，衡阳路要一本。龙丁，你看一直呢，小姐穿的衣服，身材都还不错。しかも一般に台湾の文化様式の都市は主要街路が放射状に
あるいは五番の目のように拡張され、公車。淡々たる大通りは人道と車道とに分かれております。这个丁阿卡。その人道は我が国においては大変例を見ない独特なものであります。幅二間の軒下には停止客というものが設けられておりであります。哦，这铁道旅馆，铁路局，就像我们现在机场有机场航下旅馆，那时候铁道算是很快速的，铁道旅馆。住在旅馆，铁道附近的旅馆。啊，台北 AK， 台北车站。那时候，哎，这有三轮车，也有计程车，有 taxi， 不是三轮车，那是人力车哦。啊，这个是哎 taxi， 然后有 bus。人力車は大変賃金が安いので、盛んに利用されております。また台湾には騒音を立てて走る。あの不愉快な電車はありませんので、自然に静かな快適な街となっております。啊，这就是它基隆河上面就是这个叫明治桥，哦，后来被马英九拆掉了，就是这个。以前很漂亮。台湾神社は台北の。我们上网去查一下这个桥，大家都不见得。台北公会堂。博物馆，没有人在殖民地盖博物馆，就是他的领土而已。教育，然后休闲很重要。好的，台北放纵局每天两个台语跟日语发音啊，电台都可以收播。植物园，弄几本起来之后啊。陈列馆，那时候是个流行。啊，后来大丢点啊，那边是修的，它在大清帝国统治较久的，哦，影响还没有那么大，所以你会看到文化上的差异。哦，啊，一个人他中支那一关文化物件拢会当读这，你看，起城起庙抽水，但我你这样看的啫。你唔要看佮伊个白开吼，阿妈白开吼，阮阿妈白开，你等下你要看一条。绑脚迄缠足是什么样子？你等下看一条。啊，你看，哦，第一次看到哈，就是缠足，把脚弄得很小。嗯，我看到好像看到中国去了。台山稍微跳一下，这沿着淡水河就往前走啊，然后这边再跳一下，直接跳到那个北投温泉，然后高尔夫球场讲一下就好了。八刀轮转，现在还可以去看，还有一些留残留日本时代的东西哈。那几分起来，啊，淡水高尔夫球场，那时候在怕高尔夫啊。淡水ゴルフリンク。五内地のゴルフリンクも遠く及ばない。いつに台湾加速？なかなか優秀なリンクでございます。新竹。新竹地方は北部台湾中最も古くから開拓されたところでありまして、没有所谓的偏远地区。その開発は遠く約300年の昔から在台北在我村内の偏远地区。因为台湾那么小一个地方，那我偏远地区。そして新竹は。かつては北部台湾におけ来跳一下文京の首都セル農産物は今日本館島が主なものでありまして很漂亮的街道日本内地はもちろん做茶葉部分英国米国ペルシャをはじめ台湾的日東紅茶非常有名内地及び海外市場を相手とする特産品前面是手工没有说过来你看他怎么做産出に努力しております全部机器自动化，日本时代都像那样。近代的生产线自动化设备，是吧？世界に誇る見逃すことのできないものがございます。啊，做一种就像那点出产红茶。Yeah.
台湾の首都台中市。哦，很漂亮，那时候有叫到台湾的京都之称，小京都之称。你看我睡吧。啊、哦。台中は台湾が日本の領土になってからの新興の都であります。看路灯就很漂亮。築整然として緑川柳川の清流を擁し。来往前，来再跳一下，台中彰化银行进出了哈，台中州厅，来再跳一下，到台湾が台中公园，生産するに恵まれております。2000万円に達しており、来再跳一下，水圧的直接看日月潭发电，你看。发电到台湾各地哦，准备24000瓦的电力供应。你看那时候就到 infra 基础建设，全台湾各地有电，你看呢？对吧？日月潭往北、往南到高雄，经济，这个是很重要的东西哈、哦。以后你们会看这个东西。来，来再跳一下，台南这边也跳一下，就跳到台南州厅，那里吸干哈，而且阿里山，啊、这也跳一下。嘉义，你看嘉义，嘉农很有名嘛，可以弄。台南集团にあり、台南に次ぐ都市であり。再跳一下。木材の集散地である。木材集散地，在全亚洲最大了。来，过来，再走一下，再跳一下。再来就是糖业，吉布朗的台湾砂糖是台湾人，在吉布朗这时候建立起来的产业啊。来跳一下。再跳一下。再跳一下。世界における第4位に住んでおります。そうして我が国東京の中心すなわち主産地は言うまでもなくこの台湾でありますから、台湾は大いに花が高いわけであります。再跳一下。すなわち一人当たりどのくらい砂糖を舐めるかというので、糖厂出来运输到港口全部都弄好。来，再走一下。我看他们怎么台中有那个啊？你看，以前就是这样子啊，机械化的耕作方式啊，只有人力人、啊。来，过来，走。哦，炼乳啊，做罐头、凤梨罐头，然后靠做这样。一人当たり平均70万ピクルずつ増加してまいりましたが。その上気候が熱帯であるがために、ベルト台湾の農夫は機械科学のメカニズムな音に乗せられ、很多实验室在做这方面相关的研究。川に入って燃料となるのであります。ダムジャポーラ、水下做成紙からアルコールが作られます。做成紙浆啊，做什么？からアルコールの製造も近時ますます盛んになってまいりましたが、你看那时候的工厂管理非常有水準。再往前跳一点，再跳。工業試験所では管所から接触。再跳一下。你看那时候的实验室哈，糖厂的实验室哦，研究不同东西。来，再跳一下。很快就结束哈，在一两分钟。啊，乌山头江南大郡珊瑚潭储水库哈。把灯弄出来以后，整个台湾照三季的那个倒照。東洋第一の水利事業で。台南州が15万亿甲的水源，哎，过来，再跳一下。この台40万円に達しております。再跳一下。啊，到高雄，他到。来，你逛高雄哈，来再跳一下。火车这边看太多，再跳一下。你看那个港口，你看，一直是高雄港口这样的啊。来，再跳一下。好，再跳一下。再走。你们这照影片哈、哦，如果要看比较完整的话，你可以上网去找，因为时间关系。你看，贵铁沿着港口，你现在跟日本一样哈、哦，高雄州厅，来，刚刚到日本一样哈、哦，妈子里祭典，这些台湾的，来再跳一下，快点，港口，那时候跟日本都有每天都有那个几艘六艘的军舰那个。游轮在那边来回，1万吨级，也有飞机，运气航路。台湾は南方開発の国策指名追考機関として新たに創立せられた台湾拓殖会社をして、移民承知その他未開地の開拓。
綿花の栽培拓殖金融利用等種種画策しておりますが、島内のみならず台湾拓殖の使命は一人、台湾島内のみならず男子南洋における法人事業の女性を成す法人発展の中枢機関としての使命を持っております。内外無線電話、影片快快看完。内外航空は東京、大阪、福岡と大阪、福岡台北の間をわずか1日の連絡に短縮されております。内地と台湾は常に接し、産業と経済、南進国策のため我々は挙国一致で追行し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高砂香港においては大学、大学有专科跟警察当老师都有。教材もいるありさまであります。また巡査や教員になっている者もおります。心なき者が万人と呼ぶと、彼らの中には色をなして我らも日本人だ、万人と呼ぶのをやめてくださいと訂正を申し込む自覚ぶりであります。さて我らはさらに目を南に向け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好、今天是课上这边，谢谢大家。